部曲早已探明，城东有一片荒山，山上山下无法种植庄稼，那是一片煤山。城西30里外还有一座石灰石矿，有了这2处矿产，我们康安县足以生活得非常富足。你的城墙我也会很快修缮好。哎，对了爹，我来的时候剿匪发现了一座铁矿，怎么不见人开采呀？你说的是离这里有100多里的张家沟铁矿吧？那边四处无人，我也不知是不是。距离上差不多是有100多里。那就没错了，就是张家沟铁矿。这铁矿我查过，是人私自开采的，后来四皇子意外路过发现后就给查封了，后来就再没有人敢开采了。朝廷既然知道了，为什么不派人开采呢？朝廷或许考虑他距离匈奴太近，怕被匈奴抢去了吧。爹，那你说我们去开采的话，朝廷会不会同意啊？我估计不会同意，不过你可以试试。你开矿做什么？我们又用不了太多的铁啊。不告诉你，等到时你就知道了。回去我就给陛下写信，这可关系到边关大事儿，我相信他会同意的。老董，让你找的人都找到了吗？那些烧过石灰的工匠，烧过砖窑、砌过窑的人都来了，此刻他们都在衙门后的候着呢。很好，你现在让他们进来，我有事跟他们说。还有，城中的守军都退出去没有？没有退的，让兄弟们直接把他们打出去。昨天都已经退出去完了，我们的人已经进城接管了城中的房屋。你交代离城楼近的那些烧毁的房屋，也已经让人在清理了，大部分都没有找到主家，找到主家的地契也已经过户来了。那就好，把城中无家可归的10岁以上的孩子全部带到城中的军营里面去。那些收回来的房子，10岁以下的孩子，无论男孩女孩，都让他们进去学习。年龄大的女孩子就找一些人教他们做衣服。不久之后，那些匠人就在部曲的引领下悄然从后门进入。大家都不要害怕，到了这里就是到了自己家，不要那么拘谨。可即使如此，他们依然不敢抬头。都不要怕，我来找你们是想请你们帮忙的。你们要是这样，我可没办法交代你们做事哦。老董见秦瑜说完，众匠人依然低着头不为所动，眉头一皱，就要上前训斥。没事，他们这样无非就是害怕，不打紧。等我好好跟他们聊聊，打消他们心中的恐惧，那就没事了。你们很害怕我深知诸位对我心存疑虑，然而这并无大碍，假以时日，诸位自会对我有所了解。如今城中满目疮痍，城墙亦需补修，寒冬将至，匈奴人虎视眈眈，随时可能兵临城下。诸位皆是烧窑的行家，我请诸位前来，是希望借助诸位之力建造窑炉，研制一种与石灰类似之物，我称之为水泥。我已将窑炉之样式、建造步骤绘制成图，制作水泥之方法亦已详细记录。然而我并未亲自实践，对烧制水泥仅略知一二，因此需烦请诸位齐心协力，不断完善，反复尝试，方可成功。小姐真的找我们来帮忙的，不是赶我们出城的。老伯，我岂会拿这种事情开玩笑？再说，我为何要赶你们出城？我爹是康安县的父母官，我把你们赶出城，岂不是让他被朝廷问罪？另外，我想你们都听说过我把城中的守军都赶出城了吧？所以为之惶恐，对吗？我可以告诉你们，康安县今后非战时不会再有士兵在城中流窜，只有士兵撤出城，我们百姓才有好日子过。这就是我为什么要把军队赶出城的原因。还有，军队也并没有离开康安县，而是在城外驻扎。匈奴人来了，他们依然还是会保护康安县的安全，大家可以放心。只要小姐不赶我们出城，小姐让我们做什么我们都愿意，都听小姐的。放心吧，我不但不赶你们走，
因为你们都是工匠，我还会给你们不低于50文的工钱，还有包你们中午一顿饭。但更多的是对秦羽所言感到难以置信。他们平日里为城中富户劳作，所得银钱不过几文到10几文，而且还经常遭到剥削，连口水都没得喝，更别说还管中午一顿饭了。因此秦羽的话让他们倍感震惊，纷纷跪了下来向秦羽道谢，并表示愿意为秦羽马首是瞻。秦羽请他们来干活，不但承诺给他们发工钱，还包他们一顿饭。这种好事儿只有傻子才会不愿意做。自己出来干活了，不光可以给家里省下1人的口粮，还能赚钱回去养活家人。这些工匠不管秦羽说的是真是假，他们都已经开始感激秦羽了。哪怕到时候秦羽剥削一下，让他们只拿到20文钱，他们也觉得值得。就算中午只是一顿稀饭，他们也知足。小的陈有望，拜见小姐。起来吧，你有什么特长，说来听听。小的会烧窑，烧石灰烧了20多年了。很好。还有呢？还有，没了呀，应该还有吗？还有，我会盖窑。很好，那就这样。会烧石灰窑、建石灰窑的站在陈大伯的身后，会烧砖窑，还有会炼铁打铁的各自分开。不管你之前是做什么干什么的，只要在我手下能够专心做事，我就亏待不了你，同时包括所有人。秦羽把要建造的窑炉图纸都交给了带头的工匠。这样大这样高的窑能烧得出叫水泥的玩意儿，可秦羽告诉他们说可以。接下来的时间安排好他们下去建造窑炉后，秦羽也离开了院子。在城中的街道上，爹，你相信吗？这里康安县用不了多久就会焕然一新，比我们平西村还要繁荣100倍不止。哼，丫头啊，爹相信你说的，可是爹不明白，你让人去挖石炭做什么？那东西烧起来烟大不说，而且还难以点燃，冬天取暖的话，那烟气还会让人中毒死亡，实在是百无一用啊。爹，那是以前，你可瞧好了吧，现在城中的木炭不是价格很贵吗？那些出城去山里砍树烧炭的人，不是经常被匈奴人袭击吗？有了石炭，那些人就再也不用去山林里面砍树烧炭，就更不会让匈奴人袭击。唉，我是真不知道你葫芦里卖的是什么药。罢了，我也不管了，只要你不把城中的百姓弄得哀怨连天，爹就随你去折腾吧。嘿嘿，我就知道我爹最好了。每一次秦正都会说他，哎呦，你说我爹嘛，我拉我爹的胳膊，关他们什么事啊？他们想怎么说就怎么说呗，别在我面前说就行。爹，今年全县都种了冬小麦了吧？到了季节就开始种了，现在还没有种完。我在来此的路上发现，此地多处缺乏河坝水库，农作物基本都是靠天收成，这样下去不是办法。应趁当下土地尚未封冻，组织人力修建河坝水库，用于灌溉农田。我现在非常担忧，害怕会像去年一样遭遇旱灾，尤其是在边境地区，不但要担心粮食短缺，还要警惕匈奴人入侵。每每想到这些，我都深感忧虑啊。希望这老天爷能够风调雨顺才是啊。你说的对，现在城中没有军队干扰，我现在就回去下令修建河坝水库。就在此刻，突然城外匈奴方向燃起了狼烟。老董，带50个兄弟交给宋俊豪和宋俊峰，无论发生什么事，不用他们参战，他们的目的只有一个，护我爹安全。其他人跟我去城楼。骑兵老大，城外10里有匈奴兵2000，其中骑兵500，正朝我们康安县奔袭而来。只有2000吗？其他地方还有没有人？是不是对方的先头部队？我们查探过，他们后面并没有后援部队，只有2000人。
区区2000人也敢闯我康安城？让所有兄弟集合，随我出城杀敌！此刻，袁将军带着数千士兵来到城下，想要进城。袁将军，你这是作甚？区区2000匈奴，你们就被吓得要缩回城中了？郡主，守城乃当务之急。按照匈奴人以往的作风，他们应该只是来转上一圈就会离开，不会真正的攻城。我们只需要在城楼上守着即可。不，袁将军，你手下有5000士兵，匈奴兵只有2000，难道将军就不想把这些匈奴兵吃掉？若我们就这么放他们回去，下次来3000到5000，你该如何？5000、10000，你又当如何？他们为什么敢这么小股人马来挑衅？就是因为他们知道你们不会出城迎敌。难道袁将军就甘愿受其侮辱？还有，这次匈奴来了2000人，我并不觉得他们只是想来转一圈就这么简单走的。郡主说得好，我们5000人，他们2000人，揍他娘的，怕个锤子！每次他们来，我们就缩在城里，看着他们在城外叫骂，我早就不爽了。谁愿意受着鸟气谁受啊？郡主，这次我听你的，你说怎么办我就怎么办。好，我的意思很简单，就是一个不留。他们来多少我们杀多少，削减他们的兵力。要是能把他们的主力全都吸引到我们康安城前，那就更好了。为何呀？如果匈奴主力全都来了，我们只有5000人，怎么可能挡得住啊？你是不是傻呀？匈奴的主力都来了康安，那我们的主力呢？是不是也可以集结到这里，把匈奴人一举歼灭？袁将军还是不解地看着秦羽，张志清则在秦羽说完他就明白了。妙啊，实在是太妙了。袁将军，郡主的意思是说，我们边境线太长，守军也分布在各个地方。表面上看，边境上有数十万大军，但实际分摊到各个城池的兵力并不多。这些年，匈奴人总是分兵南下，我们为了防范他们突袭翼城，都会在每座城中驻兵，兵力也因此分散。翼城受袭，其他守军才会前往支援。如果我们能把匈奴军全部吸引到安康城，那我们大前边境的数十万将士就可以在此集结，将他们一网打尽。这个计划实在是精妙，我怎么就没有想到呢？你可比这个袁大头聪明多了。你说的没错，我们就是要让匈奴人知道我们不好惹。只要我们杀得越多，他就越想报仇，越想报仇就会集合大军来攻打我们康安城。到那时候，只要他们敢来，我们直接给他们来个包韭菜。哼！袁大头这会儿也听明白了，但他心中还是有些担忧的。将军，匈奴兵距离我们还有8里。谁让你们2人来的？不是说了你们留下来保护我爹吗？小鱼，你是女孩子，你尚且都能上阵杀敌，我们比你年长，还是男子汉，又有何理由退缩？秦叔那边我们已经做了妥善安排，有人保护，请你放心。如若秦叔有任何不测，我们提头来见。谁稀罕你们的头啊？赶紧给我回去！这里不是军营的对抗练习，是真刀真枪要见血的，是要死人的。你们给我待在城里。老大，让他们去吧。到了边关，他们是该见见血了，要不然怎么成长呢？哎，你放心，我会看着他们俩，不会让他们有事的。老董，这不是历练见血的时候。我们跟匈奴人交过手，你是知道的，他们凶狠并不是像路上的山匪世家养大的私兵一样。万一匈奴大军距离我们还有7里。罢了，老董，他们俩就交给你了，回来看我怎么收拾你们。我会带着我的骑兵封死他们的后路，你带着你的5000将士把他们拦好了。我跟你一起去。不用，你给我看好了这个袁大头，别让他掉链子。他要是敢带着士兵逃回城里，你就帮我把他的脑袋砍了，后果我来承担。张志清也担心袁大头真的不应战，还真的留了下来。将军，下令吧。所有人听郡主的安排，
城外3里布阵，把这群匈奴崽子留下来，一个不放过。什么声音？古都侯，是大前士兵在城外集结发出的声音。哼，汉人竟然敢出城与我匈奴叫嚣，真是自不量力！兄弟们，跟我冲过去杀了他们，拿下康安城，城中的女人任由大家挑选。将军，匈奴人快速朝我们冲过来了！让弓箭手做好准备，等匈奴人到达射程范围，不用节省弓箭，全给我射出去。老大，匈奴兵加快脚步了。不急，等袁将军他们咬住他们后，我们再从2翼冲出去，杀他们个措手不及。小鱼，我们真的能吃掉这么多匈奴兵吗？我们能赢吗？把后面的妈去掉，我的队伍里只有能赢2字。纵使是输了，那也要给我抱着能赢的决心，下次狠狠地给我打回来。放！漫天的箭雨密密麻麻从天而降，张志清更是一弓3箭齐射，全都命中。冲啊！袁将军看了是两眼生火，自己还没下令出击，弓箭都还没射完呢，这玩意儿就杀出去了，真是不听管教。张志清冲入匈奴军中，他就如同猛虎冲入了羊群，所过之处无不有匈奴兵倒下。大家跟我冲，掩护我去取了敌将的首级。张志清与哈布扎堆交锋不到5个回合，便将其首级斩下。此时大前的5000名士兵也已与匈奴兵陷入缠斗。骑兵勇士们，跟我冲，先杀光大前骑兵。交战时尽量不要伤到马匹，这些马匹可都是宝贝，杀，一个不留。500骑兵扬起的烟尘遮天蔽日，天干物燥，后面的匈奴骑兵不明就里，仍向前疾驰。待到发现其余等人时，已经近在咫尺。冲！其余一字喊出，又冲杀了过去。这一次，匈奴兵虽然有了准备，但在人数上已经不占优势。一群傻叉！唉，骑射作战，看来这些部曲还是差了些啊。宋俊峰、宋俊豪，我给你们留50名部曲打扫战场，看看还有没有活口。还有，这些受伤的兄弟就交给你们，另外那些马匹一会儿全都给我牵回城里去。是，老大，保证完成任务。袁将军，我们之前不是说好的一个不留，这就是你说的一个不留。你打算留着过年吗？没办法，朝廷有规定，不可以杀俘虏。现在他们已经放下武器投降，我不得违抗军纪啊。这么说来，你们还要好吃好喝的招待他们了是吗？这不可能，这些人抓回去最少要饿上3天，我们才会一天给他们吃1顿饭，不让他们饿死，也不让他们有力气反抗。照你这样说，我们这一仗死了的兄弟们就是白死了吗？也就在此时，匈奴俘虏中有一人叽里咕噜地说了一堆不知道什么话，说完还哈哈大笑起来。不光他笑了，在场所有的俘虏也都仰天长笑起来。他们在说什么？这群畜生说，汉人猪们，你们俘虏了我们又如何？只要我们单于知道了，大兵压境，你们还不是要乖乖放了我们？不仅如此，还要给我们赔偿。汉人猪，你们就是一群猪。秦云满脸阴沉，他什么话也没有，只是高高的举起右手，然后往下一砍。他身后的200多名部曲没有丝毫犹豫，犹如灵蛇一样冲进了被俘虏的匈奴兵中。他们的陌刀犹如花蝴蝶，在匈奴人群中飞舞。住手！快住手！秦于其实想过留着他们修路，留着他们去挖煤，留着他们去挖铁矿、石灰矿，可他觉得现在还不是时候。城中有太多的无所事事的百姓，如果不把他们先安顿好，迟早也是会出乱子的。还有就是他不可能每天白吃白喝的养着城中的百姓，要想有吃的，必须用劳动来换。袁将军见自己的命令无效，便想下令让士兵出手阻拦。袁将军，本郡主说过，
这些匈奴人一个不留，那就是一个不留，出什么事我一人承担。让你的人退下。你可知你在做什么？你前违抗军令，残杀俘虏，现在用刀威胁义军之将，你知道后果吗？知道，可那又如何？开战之前我已经说过，一个不留，那就是一个不留，就算是天王老子来了，也是一个不留。你们还愣着干嘛？是要我亲自上吗？步群们再无犹豫。袁将军，或许你会觉得我这样残忍，可你们想过没有，这些匈奴人如果闯入了康安县城，那城中的百姓放下武器，他们可会饶恕他们？我告诉你，不会。你们当兵的可以跑，百姓跑得过吗？那些拖家带口的人们跑得过吗？所以你今日对敌人仁慈，那他日就是对康安百姓的不负责。老大，所有匈奴兵尽数被诛杀，还请指示。老大，所有受伤的兄弟已经被我们包扎处理好，所有的马也都被我们赶了回来，请老大指示。好，大家干得不错。既然我们的袁大将军喜欢管闲事，那这打扫战场的活就交给他吧。所有兄弟们，走，咱们回家。看看武备楷模啊，我们将军要是有他一半的强势就好了。虽然士兵们此时都沉默不语，但他们的内心却充满了对秦羽的崇拜之情。看看郡主，她是我们的楷模，我的男儿却不如一女子果断，实在是耻辱。我们将军要是有他一半强势就好了。他们知道将军过于死板，缺乏决断力和执行力。在这个时候，他们多么希望自己的将军能够像秦羽一样，带领他们冲锋陷阵，杀匈奴杀个痛快。他们知道自己不能再犹豫和退缩了，也不能像以前一样浑浑噩噩的训练。他们要像秦羽一样，勇敢地面对一切挑战。将军，你是否安好？属下认为郡主所言有理，这是战场，不是你死就是我活。朝中大臣们并不了解边疆的情况，他们怎么会知道我等边关将士是在怎样恶劣的环境下舍生忘死、浴血奋战？他们动动嘴皮说不能杀俘虏，我们就不杀了。那我们死去的兄弟的仇谁来报？他们的父母妻儿的怨谁来平？难道因为他们是军人就该活该去死吗？就该承受不该他们承受的一切吗？郡主说的不错，匈奴人太多了，我们一味的顾及大钱的颜面，想要树立大国的风范、担当和度量，只会让匈奴人以及其他的国家觉得我们大钱软弱可欺，认为我们好说话，为了颜面不会杀他们的俘虏，一而再再而三的挑衅我们。我们就该杀给他们看看，我们大钱不是软柿子。将军，这一战下来，我觉得属下和手下兄弟们跟郡主的部区比相差甚远，属下先带他们回军营训练。唉，你们说的本将军又何曾不知？可本将军又能如何呀？你们说杀就杀了，可我……罢了罢了，打扫战场回营。赢了，赢了，赢了！我秦羽今日当着全康安百姓的面立下誓言，即日起，任何入侵者胆敢踏进我康安县城半步，只要我秦羽在，诛杀之。郡主，郡主，郡主，郡主千岁，郡主威武！至于他们怎么知道的，秦羽此刻也有些懵。不过秦羽并不在意，知道就知道了呗，而是去了城中的军营。老董，兄弟们的伤亡情况如何？老大，和匈奴骑兵交战的时候，兄弟们死了53个，重伤62，轻伤108。这些轻伤休息2天就会养好，重伤的恐怕接下来3个月都要休养。兄弟们单兵作战能力尚可，但骑兵作战水平有待提高。自今日起，所有部曲勤加练习马术，还有今日缴获的马匹，要挑选出合适的。预计袁将军稍后便会来讨要，给军营中15岁以上的少年兵每人分配1匹，跟随大家一同进行训练。
老大，那袁将军来了，我们真的把马给他们？唉，如果不是在边关，我们自然不会这么便宜他。可此地毕竟是抗击匈奴的前线，匈奴人精于马术，所拥有马匹数量远超于我军。我军每年与匈奴交战，却为何总是无法将其剿灭？原因就在于匈奴人有马，而我军无马。他们一旦发现无法战胜我军，便会上马逃走，逃至荒漠草原深处，我军士兵根本无法追击，只能够任由他们繁衍生息。待到元气恢复，又来进犯我朝边境，如此循环往复，匈奴人便永远无法被消灭，我朝边境也将永无宁日。唯有我军士兵兵强马壮，才能够真正的与匈奴抗衡。只可惜难啊。属下明白了。罢了，走一步看一步吧。另一边城外的军营里，张志勤呢？张志勤在何处？启禀将军，张都尉正在校场上训练。去把他叫来，跟我去见郡主。张都尉，你来的正好，走，跟我进城。那么多战马，可不能便宜了郡主他一个人。跟我去要马。我不去，要去你自己去，我丢不起那个脸。你小子说什么呢？什么丢脸啊？去要战马怎么就丢脸了？我们也出战了，凭什么战利品只能全是他的？走，跟我去，说不好还能把你的宝马顺便给要回来呢。唉，算了吧，我算是看出来了，那匹马呀，到了他的手里，我是要不回来喽。怎么就要不回来了？那可是你缴获的战马，凭什么便宜他呀？他虽是郡主，可你也是堂堂的3尺男儿不是？怎么就这么算了，便宜他了？走，跟我去把马给要回来。而此刻的秦瑜正在一座大营帐里。你们绘制的地形图都正确吗？老大，你就放心吧，我们来康安县后，没有停歇就开始实地探访，探查完你还没来，我们就按照绘制出来的地图全都走了一遍。老大，你看，这里到这里，我们绘制完后，不是去走了一趟吗？然后我们又在这里发现了一条小道，可以绕到匈奴人的后方。我们几个甚至发现了匈奴王庭所在。其实我们几个当时想着晚上摸进去，把匈奴东坡单于给绑来，可我们在那里转悠了3天，都没有找到机会，他们把守的太严密了。你们长本事了是吧？就你们那3脚猫的功夫，还想去绑匈奴单于？你们出发的时候我怎么跟你们说的？你们的任务就是弄清楚地形，侦查是何海滨他们一组的事儿。你们是不是活腻歪了，把我的话当耳旁风了是吧？其他几人都噤若寒蝉，他们原以为会受到责罚，没想到秦宇只是瞪了他们一眼。下次你们要是还敢自作主张，就给我滚出部曲队伍，我不需要你们这样自作聪明的人。对不起老大，我们错了，下次不再擅作主张了。哼，下次？你们还想有下次？赶紧的把沙盘给我做出来，做完了去外面教场上给我跑30圈，跑不够不许吃饭。老大，我们真的知道错了，可不可以不跑啊？30圈跑下来会死人的。怎么，事先罚轻了是吧？那好，50圈和50军棍，你们选一个吧。30圈，咬咬牙也就过去了。50圈，50军棍，那他们还不废了？老大，袁将军还有张都尉来了。直接带他们进来，另外把老董叫过来。末将拜见郡主。起来吧，你们来找我有什么事？郡主，你们这是在干什么呀？哎，这怎么看着那么像我们的安康县城4周的地形啊？你说的没错，这是我让他们依照康安县的地理地貌制作出来的沙盘。在这个沙盘上，我们可以看清楚康安城外所有的一切，就算是匈奴兵入侵，我们也能够在沙盘上提前演练，做好应对措施。哼，这可比看地图方便多了，一目了然。哎，你看这里，哎，不对啊，郡主，你这是不是搞错了？我们安康县只有1栋城墙，还有你这栋城墙和城中的位置也不对啊。
张都尉，你说的没错，这座城墙确实不是我们现在康安县的城墙，而是我们接下来要建的新城墙，也是为了我康安县设立的一道新防线。这将是康安城的新北门。康安城实在太小，城中太过于拥挤，既然百姓们都不愿意在城外居住，那我们就想办法把这座城变得再大一些。郡主啊，你可知这修建城池可是需要大量的人力物力，人力我们康安县城有10几万人，这个倒是可以解决。修建城池那可是需要大量的方砖，烧制这些方砖那都是需要银钱的，你的钱财从何处来啊？这个袁将军可以放心，我自有办法。还有，我并不是用方砖。不是，郡主啊，你不用方砖，你用什么呀？用石头吗？可是开采石条所需要的人力比烧制方砖需要的人力更多呀。袁将军，先容我卖个关子，等过段时间你自会知晓。还有，眼看着现在冬天就到了，这地啊也会被冻住，我这想法也只能等来年再说。现在我们当务之急应该是想办法应对接下来匈奴人的反扑才是。郡主啊，虽然末将不该说，但末将还是要说，我们杀了那么多的匈奴士兵，那些匈奴人肯定会报复的。哼，袁将军，你是否还在为我杀了俘虏的事而心存怨恨？你认为我们不杀俘虏，匈奴人就不会来报复我们吗？还是说匈奴人会感激我们放了他们？不，他们只会变本加厉。为什么他们每年都要入侵大前？粮食只是其一，其二是他们认为我们软弱可欺，就算他们输了，我们也会优待俘虏，甚至只要他们答应退兵，还能够得到我们大前丰厚的补偿。这就是他们每年来入侵大前的主要原因。如果他们被我们打怕了，让他们知道只要敢来就是有来无回，如果战败还必须得给我们大前赔偿。你觉得匈奴人还会如此肆无忌惮地进犯吗？郡主，我明白你所说的意思，我也懂你这样做是没有错的。可我们就这么突然把匈奴的俘虏给杀了，朝廷怪罪下来，恐怕我们都担待不起呀。我带着将士为大前百姓出生入死，他们凭什么指责？有本事就自己来守边疆啊！还有，袁将军恐怕忘了，我们并不是大前士兵。算了，和你理论这些没有用。如果袁将军是来兴师问罪的话，那还请袁将军离开，我们营地不欢迎袁将军。抱歉，请郡主上启海涵。末将已经把这里发生的事上报给了朝廷，同时也给大将军去了书信，相信很快他那边就会有回信，还请郡主提前有所心理准备。知道了，就这些事吗？如果只是这事儿，袁将军请回吧。袁将军和张志清过来就是为了马匹的，谁知道这马的事还没说，就又把秦瑜得罪了。要是就这么被秦瑜骂一顿就回去，传出去他们2个人的脸面还要不要？郡主，其实我和张志清过来是想问你借一些战马回去，你也知道我们队伍。你自己去找老董，这些事不要来烦我。要是没有其他的事，你们就离开吧。这郡主这么好说话吗？这就给了？难道是我听差了？怎么，还有别的事？郡主可是同意了借马匹给我们，让我去找董兄弟。我发现你的废话特别多。谢谢郡主，谢谢郡主，我这就去找董兄弟。可张志清还站在营帐里没有走。你愣在这里做什么？难道等我管你吃晚饭啊？那个郡主，今天已经是第3日了，我的马是不是该还给我了？已经3天了吗？什么马？本郡主什么时候拿了你的马？本郡主怎么不知道啊？你们几个知道吗？不知道。张都尉，你是想冤枉本郡主吗？
没有，不敢。哼，没有最好。既然没有，那你还站在这里做什么？难不成真要让我请你吃饭？我这就走。张志清来之前就知道，这马呀，自己恐怕是别想要回来了。现在看来，恐怕不但马要不回来，要是自己再这么计较下去，人能不能完好无损的回去都是未知。这只是匈奴人的试探，注意自身安全，不要被城外的弓箭射中。任何人未经允许不得迎敌。北定府大将军李继远也时刻关注着城外匈奴人的动向。匈奴又要开始南下打草谷了，边关的百姓又要受苦了呀！来人，传本将军指令，边关所有将士即日起不准卸甲，做好随时应对匈奴入侵的准备。无视着城中百姓不可出城，命所有斥候时刻打探匈奴动向，一旦有异动，立刻向本将汇报。看完战报后，郡主？什么时候大前多了一个郡主？还是这么强势的郡主？一个不留，做了我想做却一直不敢做的事。我都不如他呀。这次秦瑜做了他一直想做却不敢做的事，他心情十分的舒畅。将军，何事如此高兴啊？来，老张，你来的正好啊，我有遗物要给你看呐。嘿呀，老李啊，何物让你这般高兴？快诉与我看。你且看看吧，这个郡主有意思呀。老李啊，这郡主是何来头？我怎不知咱们大前何时多了位异姓郡主？我也不知，袁将军这么说了，那应该不会有假。这不重要。老张，你看我们接下来该怎么办呢？匈奴一次死了那么多人，他们肯定是会报复的，我们是不是商量下如何应对呀？好，这个事儿我们确实该好好合计合计。康安县现在可是有10几万人，万一匈奴报复起来，就凭袁将军他们那点兵力，怕是不行。是啊，我也是这样想的。这丫头给我们2个出了个难题呀。若匈奴真把兵力集结到康安县，那倒是好事。如果不能的话，我们要是调集大军过去，怕也不妥啊。要不我先带1万兵卒过去，如果匈奴报复的话，我们也可以挡一挡，到时候你再派大军驰援。那暂时也只有这样。你点1万精兵前往，如果康安县方向出现大量匈奴兵，你快马回来禀报，我好去支援。你说什么？哈布扎堆带出去的2000兵卒全死在康安城外了？是谁有那么大的胆子，敢对我匈奴将军下如此狠手？派人去给我查清楚到底发生了什么事。大前人什么时候有这么大的能耐，敢对我匈奴人下死手？就不怕我匈奴铁骑南下踏平他们吗？去给我查，此仇必报。康安县城内，陈老伯，你觉得这第一窑能够烧出水泥吗？君主殿下，小的不知啊。如果是石灰的话，这肯定能烧成。水泥我也没见过，也不知道是什么样的，所以小的不知。陈老伯，您不必这样拘谨。其实我也是平头老百姓，你把我当成你家侄女看待就行了。这个使不得。其实秦瑜觉得大家对他太客气，客气的他都有些不适应，觉得没有在平西村自在。开窑！没错，就是这样的。快取水来。君主啊，还是让小的来吧，你这样和的话和不透啊。那行，陈老伯，这里就交给你了，把水泥和沙子混合均匀就可以，然后把它们全都倒在这个木板里做模具，等它干了就可以了。
陈老伯，你们是按照我说的材料配方烧制的吧？回郡主，是按照您说的方法烧制的，没有改过。那就行，派人在这里看着，不许任何人来碰。等明天干了我再来看。说完，秦玉又去了砖窑厂。拜见郡主。大家都起来吧，今后见到我不用行礼，把我当成你们中的一员看待就行，没必要那么客气。众人沉默不语。自从与匈奴人大战后，城中百姓无不对秦瑜充满敬佩之情。张公，砖窑冷却好了吗？冷却好了就开窑吧。是的，郡主，已经冷却好了，就等你来开窑了。好，那就开吧。开窑！张公，为什么还有这么大的热浪？不会是还没有冷却好吧？这些工人师傅能受得了？没事儿，刚开的窑都是这样，等会儿就好了。我们这些人都已经习惯了。不过以后还是要注意点，能多冷却一段时间就多冷却一段时间，免得开窑的时候大家受热烫伤。还有，多给大家准备一些茶水，烧窑太热，要多补充水分。这些我都有交代专人负责，郡主可以放心。郡主，工头成了！红砖，真的是红砖！张公，很不错，就按照现在的办法，再建2座大窑，大批量的烧制。其实这红砖一次烧制成功并不是偶然，上一世秦瑜的姑父就是搞砖窑厂的。这红砖呢，制作砖坯之前要混合些煤炭，避免砖芯烧不透，导致那砖不结实。这砖烧出来以后，敲起来要发出清脆的响声，那就代表这砖就烧成功了，是一块合格的好砖。非常不错，张公，你们现在就可以大量招人，在冬天上冻之前制作出大量的砖坯出来，烧制成砖。明年开春地面解冻我们要用，至于工钱，每人每天15文镑。当然，那些来偷奸耍滑混日子的就不要了，我不要闲人。下一站，他来到了炼钢作坊。谢公，炉子今天可以炼铁了吗？回郡主，炼铁的炉子我们已经开始预热了，等下我们就准备尝试炼制第1炉铁水。我说的焦炭和石灰石以及其他原材料都准备好了吧？到时候可别忘记一起放进去一起烧。郡主放心，我们都已经按照您说的准备好了，现在只要炉制热完成，我们就可以开始往炉子里放这些材料炼铁了。很不错。还有，我让你们做的兵器的模具都做好了吗？等钢炼好了，直接倒进模具里，我们的士兵都要换成精钢打造的兵器。其余来到康安县城后，他才发现自己上供给朝廷的炼钢法，他们虽然有用，但现在2年都过去了，边关将士用的兵器依然用的还是生铁打造的，这让他有些郁闷，不可接受。这些朝廷的官员都是吃干饭的吗？2年时间，兵器还没有换代，都不能用慢来形容了，而是慢到令人发指的地步。郡主放心，我们都按照你说的做好的模具，只要金刚水炼好，我们就做兵器。很好，等边家将士全部都换了新兵器，我会向陛下为你请功的。小的多谢郡主，只要能为郡主效力，小的就满足了，不需要为小的请功。我们都是为了朝廷效力，有功自然该赏。我们先不说这个，我今天来这里还有一个东西想让你帮我做。这个我称它为钢轨，图纸我已经给你画好了，你按照这个图纸做出这个模具，先做出10节出来，我有用。郡主放心，保证完成任务。要想发动工业革命呢，污染是避免不了了。回头让百姓们多种一些树吧。那行吧，你们继续做，我就不打扰你们了。哦，对了，城中的铁匠都集中到这里来了吧？都在这里了，会打铁的也不过60人，这其中还有很多都还是学徒。无妨，会磨刀就行。等兵器铸好，再招募一些百姓，像砖窑厂一样，每天每人15文钱，让这些铁匠师傅教他们打磨兵器。另外，
砖窑厂的砖头明天会送来，到时候我会安排人过来修建工坊，让他们在屋里劳作。目前只能够委屈他们在草棚底下将就一下了。多谢郡主为我们百姓着想。其实只要有钱拿，又有饭吃，我们都是不在乎在哪里干活的，没有遮风避雨的地方也没关系。作坊还是要建的。如今气候越发寒冷，不但要建作坊，还要通过你们炼钢厂给作坊供暖。此外，还需要制作几个壁炉，如此一来，工人在作坊里面干活就不会觉得冷了。对了，壁炉，我差点忘了，你还要招人来做壁炉。小朱，此事就交给你来办，回头在城里租间铺子售卖壁炉，只要是大钱人，不管是商人还是百姓，我们都卖。若是商人愿意批发就更好了，我们可以直接将壁炉批发给他们，让他们卖到大钱的每个角落去。郡主，这壁炉那么大，恐怕运输起来会非常麻烦，真的会有商人愿意买吗？放心，往来边境的商人，他们把南方的东西运到北方来，就会把北方的东西运到南方去，绝对不会空手而归。所以这些壁炉他们一定会喜欢的。如果看不上，那肯定是他们这里有问题。壁炉的图纸我之前给你看过，你们也要做出模具来，除了烧炭的门，还有通风透气的孔，全部都要用模具铸出来。秦瑜离开了炼钢厂，袁将军和张副将就来找他了。郡主殿下，我听说您让人建了炼铁炉，还要造兵器。郡主，您可知这可是大罪呀！高炉已经建好了，开采出来的铁矿石也被送来了些。这些高炉应该已经开始炼铁了吧？张将军、袁将军，要是有兴趣的话，可以去看看，不过不要靠太近，那里实在是太热了。对了，前天张将军带来的兵不是有很多不服吗？说我让你们在城外驻扎是对他们不尊重，今日可还有人不服？哎呀，郡主啊，您就别再拿这事儿嘲笑我了，我这不还想着请您的人去帮我们训练一下士兵，不知郡主可否愿意啊？好啊，让我的人去训练士兵没问题，你总不能让我们白白帮忙训练吧？是不是该表示一下？对对对，确实是该表示一下。郡主您想要什么？只要末将能够做到的，一定帮您办到。银子嘛，你们实在是太穷了。粮食吧，你们不来找我要，我就烧高香了。马吧，给我3匹汗血宝马。好家伙，我本来就只有4匹，你这一张嘴就要走3匹，这不是抢劫吗？这不是？郡主，这不可能！郡主啊，您这不是强人所难吗？我们部队的马也不多，更别说是汗血马了，那更是少之又少。您再换个条件，要不我还是给您银子吧。我们军队是缺钱，但我们咬一咬牙挤一挤，那还是可以拿出来些的。那这样啊，那可真是可惜喽。其实我城里还有很多事，我的部曲也忙不过来。他这2天心可痒痒了，每次看到秦瑜的部曲，他的眼神都异常明亮。他心中暗想，若能将这些部曲据为己有就好了，可他也只敢意淫一下。郡主，要不我们再商量一下，3匹汗血宝马那实在是太多了，要不1匹如何？我给您1匹，您借我50个人，再帮我训练一支像你们这样的部曲如何？不可能，先不说你1匹马我同不同意，就说以当前的条件，我们面临匈奴随时可能攻城，还有我们的时间和资源都非常有限，我们根本无法在短时间内训练出如此强大的士兵。当然，如果你能够给我3匹马，我不仅可以将你们的兵器换成金刚锻造的，还可以组织150名部曲，为你们进行一场集训。训练完，不说他们的实力能够提升多少，但作战能力肯定会比现在好很多。什么？金刚锻造的兵器？
您说的可是真的？看看吧，这就是金刚打造的墨刀，当然里面还加了其他元素。这个跟你说了你也不懂，你只要知道这是金刚打造的就成。无论是它的韧性还是它的锋利程度，都不是生铁可以比拟的。好，我答应郡主，给郡主3匹宝马，我现在就派人把马给郡主牵来。郡主一言既出，驷马难追，郡主必须遵守承诺，给末将150名部曲训练士兵，并把末将属下的兵器全换成金刚锻造的。张将军的马匹一到，我立刻就会安排人随你去训练士兵。不过我要纠正一下张将军啊，我是借150名部曲给你训练士兵，训练完你还要还给我们。金刚武器我自然不会试验。当初老董他们训练你们的时候，你们肯定都想要弄死老董吧？现在你们报仇的机会来了，那就是用老董训练你们的方法，让那帮菜鸟知道什么才是真正的训练，什么才是真正的军人。去到军营，只要不把他们弄死了，你们就给我往死了训。这里是边境，不是你死就是我活。训练场上多流汗，在战场上就少流血，你们听懂了吗？请老大放心，保证完成任务。这难道就是传说中的军魂，真正的军人？这些年我自以为练兵带兵有方，今日看来，我自己就是个笑话呀。秦瑜又来到了水泥工坊，情况如何？今日是否有所进展？郡主殿下，小的不知，还需要殿下来检验。还是不行，陈老伯，还得麻烦您领着这位工匠继续试验。此后不必等我，你们按照这个配方一次次的试验，看需要增加什么，减少什么，以达到平衡。等试出结果再通知我即可。这水泥干透后坚如磐石，只要你们试验成功，我给大家每人赏200两银子。小的不敢奢求郡主奖赏，只要能帮到郡主，小的们就感到非常满足。郡主放心，我一定会带着大家尽快把水泥造出来的。好，那就辛苦陈老伯了。刚回到县衙，秦正就来找他了。闺女啊，我刚刚去了炼铁作坊，为父担心呐。你说我们在边境弄一个这么大的炼铁炼钢作坊，要是朝廷怪罪下来，我们父女2个怕是承受不起呀。爹，你放心吧，在我炼铁之前，我已经给陛下写了一封书信，在信中我向陛下详细说明了炼铁的目的。朝廷管制铁，无论是担心有人借此造反，或者是将铁质卖给匈奴人以及其他各国，但是禁止是没有用的。其实匈奴那边也有铁矿和煤矿，每个国家都有，只是他们的炼制技术没有我们大钱发达罢了。要解决边境问题，不能够只靠打打杀杀，只有开启和每个国家的贸易，才能够实现和平。爹，我这几天去了匈奴的一些部落，其实他们冬天之所以南下，就是为了粮食。只要我们开启边境贸易，他们有我们缺少的牛羊马匹，我们也有他们需要的粮食，只要双方能够坐下来好好谈谈，各取所需，这边境肯定就会迎来和平。可是朝廷一直就禁止与匈奴人买卖，这其实也是导致匈奴人入侵大前的主要原因。另外，爹，如果匈奴想要入侵大前的话，我们真的抵抗不住的。在匈奴的大后方还有更广阔的土地适合他们生存，而且那边还有其他国家，面积比我们大前还要大。以匈奴人的实力是完全可以拿下那里，然后在那边休养生息，养精蓄锐，等到兵强马壮之后再来入侵我们大前。到那时，你觉得我们大前还能够承受得住吗？如今的大前已经被连年的征战和内部的腐败搞得破乱不堪，若再与匈奴这样打下去，国内再生内乱，这大前的天可能就真的要变了。闺女，你所言当真？匈奴人的后方当真有比我大前还要适合生存的陆地？那是自然，爹，
你是不是觉得这个世界上只有我们大钱和周边小国这么大？其实都是海洋水。不，我可以肯定的告诉你，这个世界很大。我虽不敢说有比我们强大的国家存在，但这个世界一定不是你现在了解的这样。闺女啊，你说那匈奴人不会真的按照你说的转战到大后方，然后休养生息再来入侵我们大钱吧？不会，匈奴目光太短浅，只会盯着我们大钱这一块肉。另外，我们已经派部曲前往匈奴的后方，探查那边是否有其他国家的存在。这件事我在书信里面也给陛下说了，陛下肯定也会派人去打探。如果真的核实有人存在的话，爹，你觉得皇帝会怎么做？我们现在这个陛下爱民如子，但也有一统天下的雄心。可受限于这些年大钱国日益衰退，他不得不忍受世家越来越过分的作为。如果国力昌盛的话，他肯定会立志平掉匈奴，甚至拿下匈奴后方的国家。没错，历代帝王都是如此，他们一直认为天下都是他们的，却不知天下到底有多大。不对啊，闺女，我是在和你讨论这炼铁炉的问题，你怎么跟我扯到匈奴的后方去了？爹，你想啊，我把我们的猜测跟陛下说了，陛下会怎么样？他会不会寝食难安，生怕匈奴真的跑到后方去休养生息个10来年？到时他们无论是人力还是战马，都将是一个庞大的数字。到时反扑大钱，恐怕大钱都要被匈奴给占领了。你说陛下怕不怕？所以啊，我跟你说啊，这边境和平必须开启边境贸易。我炼铁也只是为了更好的为边境贸易做贡献。你觉得陛下在核实到匈奴的后方还有别的国家，甚至比大钱还要强盛的国家后，陛下会不会先稳住和匈奴的关系，同意开启和匈奴的贸易，转头先解决世家内患？那如果给匈奴开启贸易后，会不会把匈奴养大，成为更大的隐患？爹，这个我也想好了。大钱不是很多喜欢指点江山的酸儒吗？既然他们那么多大道理，开启边境贸易后，就让陛下指派他们去匈奴，汉化匈奴人，让匈奴人真正的了解我们大钱，慢慢的让他们形成对我们大钱的依赖。到时匈奴根本就不需要我们一兵一卒，他们自然就会归顺我们大钱。还可以这样？要是真的成功的话，那历朝历代的先贤岂不都是一群废物？自己这个女儿岂不是比先贤还要厉害？闺女啊，匈奴人真的就这么好对付吗？你想的是不是太简单了？匈奴人自然不会这么老实的听我们开启边境贸易，所以我们必须把匈奴打到他们服软，坐下来愿意跟我们谈，自愿同意贸易。只要他们愿意，那我们就有机会直接文化入侵。到那时，匈奴自然就不足为患喽。京城皇宫，大钱皇帝一手拿着秦瑜的信件，一手拿着袁将军的800里加急，他不知道该喜还是该忧。喜吧，秦瑜歼灭了2000匈奴兵，首战告捷。再看秦瑜的奏报，好家伙，要私自炼铁，还说匈奴的后方还有另外一个国家存在，所以他要让自己同意他开启与匈奴的贸易。秦国公啊，你这个孙女儿可是给朕出了个大难题呀！秦国公你自己看看吧，看完你告诉朕，朕该怎么办？他翻看秦瑜的信件，看到秦瑜要建炼铁炉，还让陛下同意把铁矿给他。陛下，秦瑜还小不懂事，还请陛下恕罪。我这就亲自去康安县把他带回来，给陛下请罪。秦国公，你先把信看完，看完再说话，动不动就跪，朕就是那么不讲情面的人吗？起来吧。这怎么可能？匈奴的后方还有肥沃的土地，可以让他们休养生息。要是秦瑜所说是真，现在的匈奴就已经让我们焦头烂额。那休养生息后的匈奴，
大钱还是其对手吗？陛下，臣看完了，臣觉得我们不如听秦于一言，应该立即派人前往查探。如果他说的果真属实的话，我们也该提前预防才是啊。哎，秦国公啊，你这个孙女儿好在生在朕的大前，如果生在匈奴，我大前知道亡国都未必知道匈奴的后方还有其他国家。臣惶恐。罢了，起来吧，这事儿我会派人去查。至于他要挖矿炼铁，你怎么看？臣有罪。哎，行了，你起来，起来说话，朕恕你无罪。臣恳请陛下容许臣现在去康安县把他带回来，不让他胡闹。自然是要去人的，不过不是你去。这个丫头说的铁矿，朕知道，是境遇意外发现，封了之后上报给了朕，朕也就一直没有派人去开采。现在既然这丫头看上了，让她开了也无妨。现在匈奴又要南下去打草谷了，你觉得让四皇子境遇去如何？境遇去了，不但可以替朕稳住边关，还可以把铁矿和炼铁炉收归于朝廷。这样一来，即使官员弹劾，那丫头也无事。秦国公感激，他立刻就跪地感谢皇帝隆恩。你这个老家伙动不动就跪，行了，你也别谢我。这个丫头竟会给我出难题，还尽让我给她擦屁股。平西村的工坊她也不管，还得朕派人去管理。她倒好，说跑去边关就去边关，多危险呢！真的是等她回来，你要好好说说她，朕也要找她算账。臣回头一定好好教育。郡主啊，郡主殿下，成了，水泥成了。在后衙正在转着石磨磨豆子的秦瑜隐约听到了钱塘的喊声，然后突然又没了，没听太清楚，便也就没有在意。来，小猪，再加点豆子，等把这些豆子磨完，我请你吃豆腐。郡主，豆腐是什么啊？这豆子都是给畜生吃的，你怎么能吃这些东西呢？谁说豆子只能给畜生吃的？这可是好东西，蛋白质含量极高，还含有丰富的膳食纤维、维生素、矿物质等营养成分，具有很高的营养价值。另外啊，这黄豆还有很高的药用价值，具有降血脂、降血压、抗氧化、抗癌等功效。此外，这黄豆还含有丰富的卵磷脂，具有防止老年痴呆的作用。哎，算了，不跟你说这些了，说了你也不懂。你只要记住了，这个东西可是好东西来着，跟肉的营养差不多。哦，知道了。等明年收完冬小麦不能够栽种水稻的土地，全部都种上黄豆。等黄豆丰收，我就带着大家一起做豆制品作坊，把我们康安县的豆制品卖到全国去。君主，你又在给小猪画饼。你说那些壁炉会很好卖，可现在仓库里都堆不下了，可还是问的人多，买的人少。就是那些南北的商人，也只是试探的定了些，还说是拿回去自家用。哎，那都是一群没眼光不识货的人。你等着，要不了多久，你就会觉得现在的库存太少。老大，水泥工坊的陈有旺来了，他说水泥成了，你要不要去看看？真的吗？真的成了吗？他在哪儿？快让他进来。嘿，算了，我自己亲自去水泥作坊看看。这些豆子啊，你找个兄弟过来，帮我把它全部磨成豆浆。陈老伯，真的吗？你们真的把水泥给研制出来了？是的，郡主，我们在郡主的指示下多次调和配比，终于做出了水泥。我们用榔头敲了很多次，也只是敲碎了表皮，水泥墩没有出现龟裂。快，带我们去看看。小猪，上马！众人见到秦瑜来了，参见郡主殿下。免礼。怎么样，水泥真的做出来了吗？你们这是砸了多少下才砸碎的？
要想把这些水泥柱砸碎，要用力挥舞上百下榔头才能将其砸碎。这些砸碎的也得好几十下才会出现裂缝。秦瑜提着榔头来到其中一个完好无损的水泥桩前，举起榔头狠狠地拦腰砸了下去。小猪，记住在场的10位工匠师傅，每人赏300两银子，待会儿送他们家里去。小猪有些心疼，10个人就是3000两，现在养城里军户遗孤要钱，新建房屋要钱，还要养几个工坊的工人吃喝也要钱。他们自从来到了这里，不但没有挣到1文钱，反倒花出去了好几万两。郡主，听我安排就是。郡主殿下，您给小的们一份安稳的收入，还管1餐饭，已经是对小的们莫大的重恩了。小的们实在不好再要郡主的赏赐。是啊，郡主殿下，因为你，小的们家里人才能活下来，所以小的们非常感激殿下大恩。赏赐小的们就不要了，要是工坊需要人手，还望殿下让小的们的家人进来，和小的们一起做工啊。这个自然，你们家中妻儿都可以来作坊做工，但年龄一定要满16岁才行。还有，水泥的粉尘比较大，你们必须按照我说的戴着口罩才能够上工。再有就是安全。谢郡主殿下。好了，都起来吧，这天气越来越冷了，你们需要尽快赶制一批水泥出来，送到需要修补的城楼下面修补城楼用。到了第2天，刀我可以给你们，但是要你们自己开刃。这个李将军并没有拒绝。边疆士兵连年驻守边关，早就知道如何保养兵器。老大，匈奴方向传来异动，根据前面侦察的兄弟反映，这次朝我们康安县来的匈奴兵足有1万之多。才1万吗？那其他城池有没有消息传来？暂时没有，我已经派兄弟出去打探了，想必下午就会有消息传回来。炼钢作坊制造出了多少只弓弩了？让我们的人全部配上。另外，通知所有兄弟回城。这一次我们不主动出击。还有，把我让作坊做出来的50架大型的弩箭全都给我架到城楼上去。这一次让匈奴人尝一尝我弩箭炮的威力。老董应是，刚要下去安排，去通知张将军、袁将军他们的士兵可以进城，但不可以扰乱城中百姓。还有，让他们留8000人在外面埋伏起来，等我们开城迎敌之时，前后夹击，把来犯的匈奴一举歼灭。老大，如果这样的话，我们借去的150名兄弟是让他们回来，还是跟着他们在城外埋伏啊？让他们在城外接应吧。听说他们这1个月把那群骄兵给练垮了，只剩下5000人还在坚持。啊，我去看过了，看来当初我们训练他们的时候对他们过于严苛，这次训练边军，他们在我们训练的基础上又做了改进，比我们训练他们时还要严苛狠厉。要我说，他们就是活该，那群骄兵就应该狠狠地磨砺一番。看他们那天来时嚣张的气焰，面对匈奴人一个个胆小的如同一只老鼠，最见不得这样的人，只知道窝里横。确实，那天他们过来叫嚣，我也看不惯他们。现在好了，兄弟们过去狠狠地磨砺他们一番，看他们还敢横，再横就再增加难度。难度可以增加，但也要掌握个度。现在是冬季，随时都会遇到匈奴突袭，给他们点教训就行，可别真全给练废了，没了战力那就得不偿失了。哦，还有，既然都是为了守护边关，等击退匈奴，你也带着兄弟们给他们好好的来一场野外拉练训练。暂时就先不进山了，等来年天气暖和了再说。好的，老大，那我现在就去通知他们，做好应对匈奴的准备。去吧，让兄弟们注意安全。秦瑜才登上城墙。张将军，匈奴人这一次出动了1万大军前来攻击康安县城，看来是决心想要拿下康安县，你可有把握？末将拜见郡主。张将军，我们之间就不要这么客套了。将士们都安排好了吗？哦，都已经安排好了，
所有弓箭都给了臂力大的、弓箭功夫厉害的士兵。其实在刚接触秦瑜的时候，张将军对秦瑜还是有些敌意的，对他并没有现在恭敬。经过和秦瑜的接触之后，特别是150名部曲给他训练新兵，他开始的时候也去跟着训练过2天，结果根本就坚持不下来。有些士兵挑衅说那些部曲是借势报复他们，后来张将军就找来其中1名部曲，问他们也是这么训练的。这才哪儿到哪儿啊，这只是冰山一角，这已经是对他们仁慈了。如果让我们老大来训练，会比我们更狠。哎，之前练完自认为很厉害的2个兄弟想要挑战我们老大，结果被老大一个照面就给废了。张将军从部曲口中得知了许多关于秦瑜的传奇，包括秦瑜率领他们铲除了雍州城内所有的贼寇。此外，雍州城还有1500名士兵，与他们同样出色的士兵都是由秦瑜训练而成。越是对秦瑜了解，张将军就越是觉得秦瑜了不起，所以他就改变了对秦瑜的态度。郡主啊，这是个什么东西啊？也是弓箭吗？我怎么从来没有见过？连弩车也就是大号的弓弩，目前一次发射12枚弩箭，而且射程距离最高可达600米到800米远。看看吧，这个是小号连弩，可以让士兵随身携带，一次也可以激发5支弩箭，射程在400到600米。哦，郡主啊，你说的是真的？这连弩真的能达到400米，是现在弓箭射程的2倍。张将军觉得我会拿战士们的性命开玩笑吗？这只是临时弄出来应急的，如果给我足够的时间，我能够让这弓弩车一次发射30支箭弩以上，射程也会达到800米以上。只可惜时间仓促，来不及。张将军，你觉得我现在开采铁矿炼铁是对是错呢？他已经被秦瑜说的话震惊得说不出话来。如果秦瑜说的都是真话的话，大前边境的战士全都换上这种连弩，那匈奴又有何惧？哦，是末将狭隘了。我大前虽铁矿众多，但每年产出的生铁甚至不够我大前使兵更换武器的。还有就是走私猖獗嘛，本国就不够用，还走私给敌国，这也是陛下禁止私人开采铁矿的主要原因。可末将万万没有想到，郡主在冶炼一道上竟有如此高的造诣，能把钢铁的产量提高这么多。张将军，此言差矣，我并非有多厉害，只是大前的贪官太多，他们贪图安逸，不思进取，只想着如何搜刮民脂民膏，从未将心思用在改变国家科技民生之上，又怎么会有技术突破和提高？就如这冶炼技术来说，其实我在去年就已经上报给朝廷。我原以为边境的士兵早已经换上了金刚锻造的武器，没想到等到我来了后才发现，你们还是用的生铁打造的武器。哦，郡主，你说什么？你早在去年就把冶炼技术上交给了朝廷？是啊，为了上缴技术，我们还有人为之付出了生命的代价。哼，这些个狗东西！我们在边关为了百姓安居出生入死，他们可倒好，在无所事事不思进取，真的是一无是处。等我班师回朝，我一定要狠狠地参他们一本，一群尸位素餐的畜生。张将军，现在不是说这个的时候，大战在即，还是不要带着情绪才好。我去看看其他的连弩车可否安置妥当。报告将军，匈奴大军距离我安康县城还有12里远，暂时不知带队的将军是谁。好，下去再探再报。匈奴是有1万人吗？另外他们有没有后援部队？回将军，据探查，他们人数就是1万人左右，其中最少有1000骑兵，在他们后方暂时没有发现有军队。张将军，这些匈奴打仗一直都是这样的吗？他们不是应该先派遣先头部队试探性的进攻吗？怎么会直接就来1万人攻打我们？
还有，也没有后援军队，这是匈奴作风吗？还是说他们觉得吃定我们呢？不，以往的话，他们确实是会以小股部队袭扰我们，让我们打开城门出城和他们作战。等我们出城之后，他们才会大军压境。可这次我也有些看不懂，倒是想来找你报仇的。让我想想，你们杀的匈奴将领是哈布扎堆，哈布扎堆家族是最近2年新晋的贵族。哦，原来如此。哈布扎堆有个姐姐嫁给了匈奴单于的大儿子拓跋海，育有一子。莫非此次是拓跋海亲自率军前来为舅子报仇？但据探子回报，匈奴单于十分疼爱这个拓跋海，应当不会让他轻易涉险。而且按照常理推断，拓跋海若果真要来，也应该会有后援部队接应。不管是谁，这1万匈奴我们也灭定了。如果带兵者真是匈奴大王子，那就留他一命。此刻还不是真正同匈奴单于撕破脸的时候。如果我们真的杀了他儿子，不利于我们接下来的计划。张将军知道秦云想与匈奴建立边贸，并进行文化渗透。尽管他认为这些计划不太可靠，但仍然想看看秦云是否能够成功。如果真的成功了，那么匈奴将不再是大钱的威胁，边境地区也将得到休养生息的机会。老大，匈奴人这次是疯了吗？2000人都折戟在我们安康县了，现在来1万人，我们有2万士兵，他们怎么想的？来送死的吗？无论这些敌人是否前来送死，你都不该因上次的胜利而骄傲自满。上次获胜是因为敌方对我们的人数和骑兵一无所知，我们打了他们一个措手不及。但这一次，匈奴人必定做足了准备，才会选择在今日进攻康安县。因此，我们必须严阵以待，切不可掉以轻心。旁边的张将军看到秦羽打开的画像，发出惊疑声：“诶，这不是匈奴大王子？好像是匈奴3王子拓跋雄。奇怪呀，怎么会是他带队而来？据说拓跋雄和哈布扎堆2人关系并不好，他怎么会来这里？难道不是报仇，就是进攻？”你确定这个不是拓跋海，是匈奴3王子？我确定。去年在北定府那场战役中，我跟他交过手，就是他拓跋雄。难道他们准备从我们这里南下打草谷？也不对呀，若是如此，他们应该还有后期部队才是，不可能就这么1万人。我们派出去其他城池的兄弟有没有传回消息？我感觉他们不是没有大部队，而是大部队已经来了。老大，不好了，有2万匈奴绕开古城，直奔康安县而来。看来我们上月灭掉他们2000人，让他们愤怒了。我就说他们不可能那么久没有反应，现在才对嘛。3万人，张将军，你怕吗？怕我倒是不怕呀，我就是担心其他地方还有大军前来。放心吧，古城方向的2万人绕过古城，直奔我们而来，那是李大将军远水解不了近渴。可匈奴要从康安县的西面来进攻康安县城，李大将军必将察觉，他若是置之不理，那就真的说不过去了。如果古城方向仅有2万兵马的话，这意味着匈奴已经做好了南下打草谷的充分部署。另外，匈奴号称有50万大军，那么其余的兵力究竟分布在何处？这是我们必须深入思考的问题。无论如何，这3万匈奴人我们都得拿下。这匈奴3王子不是亲率将士而来吗？非常好，他可是一个极好的人质，到时候把他俘虏了，相信匈奴单于一定不会对他置之不理。我们要利用他，将匈奴的50万大军全部引出来，
引到康安县来。可惜呀，来的不是大王子，要是来的大王子就更好了。郡主啊，您这个法子自然是好，就算我们真的能打败匈奴3万大军，俘虏了三王子，那匈奴单于他不来救援呢？哼，他会来救的，相信我。这个丫头肯定又在打什么坏主意。张将军，你说他们会直接攻城吗？末将不知，他们长途奔袭加上援军未至，我估计啊，他们会先安营扎寨等待援军。我觉得也是如此，除非这个三王子是个草包。如果他们安营，我就带一队骑兵过去吸引他们，如果鱼儿上钩，我们就会往城里撤退。只要到了公弩车的射程范围，所有的公弩车一起发射，让他们凉快凉快。我就不信他们还能够坐以待毙。郡主啊，这个事儿还是让末将去吧，你可不能犯险。不行，这个只有我去才行，你去不行。张将军不用再劝，你记住了，只要到了射程范围，不要犹豫，必须放箭。这群匈奴兵看来是有恃无恐啊，这也太嚣张了吧！就这么在我们的眼皮子底下安起帐篷来了，这也太不把我们大前的将士放在眼里了吧！张将军，城中就交给你了，我现在就带着人出去袭扰他们一番。所有部曲跟着他出城，摆开架势，直奔匈奴大营。埋伏在城外的袁将军看到城门大开，还以为秦羽又要直接进攻匈奴。这大前士兵什么时候这么刚了吗？我们刚到他就敢主动出击啊！三王子殿下，他们应该是过来跟我们和谈的，到时不管他们提出什么要求，你可不能答应他们，不要坏了单于的计划。放心，我心中自有分寸。在没有任何防备之下，300弓弩齐射，数千支弩箭飞出，匈奴军营瞬间就躺倒一片。在匈奴人还没反应过来之时，又是一波齐射，匈奴士兵又是倒下一片。所有人听令，骑兵在前，给我追上去，把这群大前小崽子们给我围住，我要剥了他们的皮。拓跋雄身边的将军想要阻拦，别上了大前的圈套，可惜拓跋雄已经第一个骑上战马，抽出战刀冲了出去。秦羽见状，嘴角上扬，等到匈奴大军全都追上来之后，他才下令撤退。众部曲将手中的弓弩射完，往腰间一挂，调转马头就朝康安县城门狂奔。殿下，小心大前人使诈，不可追呀！快一点，再快一点！还有城墙上的弓箭手也不再吝啬手中的弓箭，疯狂地往城外射出。张将军此刻已经顾不得看秦羽他们是否进城，因为匈奴兵追得紧。好家伙，有些弩箭直接穿透3个匈奴骑兵的身体才停下，特别是距离近的，就看嗖的一下，弩箭就从前者身体里快速穿了过去，甚至都没见血流出，就已经扎进了第2个匈奴人的身体里。不好，快保护殿下！我自殿下之前不同寻常，消息。殿下，我们中计了！大前的弓箭不知为何突然那么厉害，可以直接穿透我们的马匹和士兵的身体。殿下，我们掩护你，快撤！回到城楼上的秦羽，还是差了些啊！要是有个几百台的弓弩车，我们甚至都不用出城，就可以把这些匈奴打得落花流水。这个郡主为何会如此妖孽，能够制造出有这么大杀伤力的武器？要是真有几百台，甚至装配全军，恐怕匈奴再也不是大前的隐患呐。郡主殿下，此刻我们应当如何？继续守着城楼，还是出城迎敌？这波箭雨攻击之下，恐怕他们死伤没有3000，也有2000。那个被保护在中间的人，应该就是匈奴3皇子吧？张将军，他就交给你了。另外，匈奴步兵也都在袁将军他们的埋伏圈内，
击鼓，全军出击！士兵出城，城中的少年兵也被带到了城楼上，感受战场的血腥。他们视陌刀为珍宝，他们要用匈奴人的鲜血让陌刀变得更加锋利有光泽。特别是那些坚持特训的士兵，在150名部曲的带领下，他们也化作了一群恶狼。没办法，他们需要发泄，他们需要杀戮。这段时间没人知道他们怎么坚持下来的，心中早已憋满因为训练带来的不满情绪。可以说匈奴来的正是时候，可以让他们宣泄一番。不是说康安县守军仅有5000吗？什么时候冒出来这么多？这些大前士兵都疯了吗？看他们的样子，根本没有畏惧，不怕死的冲杀过来，这还是之前我们见过的大前士兵吗？大将军，安康县3王子已经跟大前士兵打起来了。这个3王子不是说好了吗？等我们都到了再对大前发起进攻，他怎么可以率先私自行动呢？大将军，我们刚刚抓到一个匈奴小将，从他口中得知，他们的目标并不是我们，而是前往康安县和匈奴3王子会合。这些匈奴人疯了吗？康安县才多大，都往康安县跑，就算是为哈布扎堆报仇，他们也不该是从我们这边过呀。坏了，难道他们早就部署好了南下的大军，这才从别处调兵路过我们这里前往康安县？不能吧，往年他们打草谷不都要从我们这边过？还有今年也没见他们有大的动向，这就部署好了？是啊，大将军，是不是你想多了？李大将军没有理会他们，而是看着地图思索，可怎么思索他也没有头绪。这匈奴单于会从何处进攻？不能让这些匈奴人从我们这里前往康安县，把他们全都截下来。既然我不知道他们葫芦里卖的什么药，就见招拆招。另外，派出之后去查探匈奴大军的目标是何处。千里之外的8大世家，他们的族长此刻都秘密聚到了李家书房。算下日子，匈奴应该开始进攻边境了吧？应该已经开始了。我们先不谈边境之事，今日大家难得聚在一起，还是先商量一下怎么应对平西村搞出来的活字印刷术吧。如果让他们一直这么野蛮生长，等到天下人都学会了活字印刷，这天下的书籍恐怕再也不会掌握在我们世家手中了。世家与皇家共治天下的平衡恐怕就要打破了。李家主说的没错，不能再让活字印刷传播下去。我们府中的下人现在开始读书看书了，再这么下去，朝堂上不知要出现多少寒门，到时候我们还想掌控朝局，恐怕再也不可能了。可不是，不但不能让活字印刷继续在民间流传，还有镜子和造纸技术也不能在民间流传。既然这些东西都和秦羽有关，那我们就要让手下的官员集体弹劾秦政，还有秦羽。他贵为郡主，怎可与民争利？还有，你们听说了吗？秦政是秦国公的侄子，现在秦政的夫人一天都住在秦国公的府上，我们也要弹劾秦国公，最好让皇帝削掉秦国公的爵位，到时候他们没了靠山，还不任由我们拿捏。是该弹劾秦国公，贵为一国国公，不为陛下分忧，让自己的侄孙女出来跟我们世家抢生意，这就是不对。要让他交出镜子的配方，还有纸张和活字印刷出来。而大前皇宫里，秦爱卿，这东西也是那丫头弄出来的？是的，陛下。这不听说他娘和他表姐在京城做生意，恰逢现在是冬季，他就画了这个壁炉的图纸回来给他娘，让他娘做这个卖。今天刚打出来，张氏就让人给我送了2个过来。我在家中试过之后，觉得非常好用，想着陛下在养心殿批阅奏章一定很冷，就给陛下送来了。
陛下不嫌弃才好。秦爱卿，这可是个好东西，你看看朕现在都出汗了，怎么会嫌弃呢？这个丫头怎么就那么多花样？会给马穿上马蹄铁，骑马不舒服还做个马凳，后来又是造纸，又是做镜子，还有练兵。这丫头啊，朕倒想知道她还有什么不会的。那丫头全都仰仗陛下厚爱，要不然也不敢这么折腾。这2年给陛下带来了多大麻烦，微臣还要谢过陛下才是。她是给朕惹了很多麻烦，可也帮了朕很大的忙。若不是她，朕真不知今年边关的军费该从何而来呀。还有纸张和印刷术，是解决了天下寒门无书图、无纸练字的难题，朕心甚慰呀。朕也不瞒你，就凭他现在为我大前所做的一切，如果他是男儿身的话，一个国公的爵位少不了的。多谢陛下厚爱，其实现在有个郡主的封号已经很好了。不够啊，还是不够。既然他现在在边关，等他再回来，肯定也是要来京城的。那朕就给他在京城划一片地，为他建造郡主府。秦爱卿，你觉得这样可好啊？全都听陛下的。北定府康安县城前战场上，你们将军和王子均已被擒，尔等还不束手就擒，放下武器投降，或许你们还有一条生路。等他们放下武器之后，秦瑜这次并没有坑杀他们，而是让所有士兵打扫战场，将匈奴人的兵器全都收了起来，轻伤的带进了城中，重伤的他并没有让士兵们抢救，也没有带回城中，而是留在了战场，给即将到来支援的匈奴制造拖累。张将军、袁将军，刚刚那一仗我们伤亡如何？死了2000多，重伤800，轻伤也有数千。我们的士兵和匈奴人比起来还是差了些。知道不足就好。边疆士兵是保护大前子民的第一道防线，也是最后一道防线。如果边境被攻破，无论是匈奴还是西域诸国，都将会长驱直入，给我大前百姓造成难以磨灭的伤害。所以训练边疆士兵是非常重要的。拓跋雄，你觉得他们会来救你吗？哼，等我匈奴铁骑到来，一定会踏平你们康安县，踏平你们大前。是吗？希望他们不要太让我失望才好。给他处理伤口，这可是银子，可不能让他死了。殿下，我们接下来该怎么办？如果匈奴攻城的话，我们要出城迎敌吗？张将军，你心里没有数吗？刚刚匈奴1万人，关键是还被我们坑杀了一部分骑兵，以及活捉了他们的3王子之后，他们15000人还死伤了这么多。你觉得现在2万匈奴兵，你们是他们的对手？郡主啊，确实啊，我们边境战士的战斗力和匈奴人比起来实在是太弱了。我们15000人对付不足1万的匈奴，还死了2000士兵，可不就是弱吗？张将军，今年击退匈奴之后，我打算组建一支边境特种部队。这支部队平时可以帮你们训练士兵，但在战时他们则会独立成团，可以接受你们的调遣，但不会与你们的大部队集体行动。郡主，您说的特种兵那是什么兵啊？末将不太懂啊。特种兵就是具备忠诚不二、军中精英、绝对强悍、文武双全等拥有较高军事素养的军人。他们需要学会侦察、暗杀、救援、破坏等，成为多功能的军事人才。他们需要深入敌方领土或执行危险任务，因此需要具备超高的战斗技能、生存技能和心理素质。特种兵通常会接受严格的训练，包括体能训练、战术训练、射击训练、骑术训练等。他们还需要学习多种语言、文化和情报分析等技能，以适应不同的任务需求。这就是特种兵。要训练出这么一支部队，我觉得你们现在的上万士兵里
未必能有一个合格的。张将军听完沉默了。如果按照秦瑜这样的要求，恐怕全军都挑不出来多少个。不过也不要紧高个子里面挑高个儿，全军那么多人，总还是可以挑到的。城外匈奴军队之中，将军，不好了！三王子全军覆没，城外只有受伤严重的兄弟还活着，其他的都被俘虏进了安康县城。三王子殿下呢？他有没有事啊？据受伤的兄弟们说，三皇子也被俘了，并没有大碍。哎呀，那就好，三王子还活着就好。传令全军在城外5里扎营，等弄清楚了康安县的情况再说。秦瑜在知道将军的决定后，也是大为赞赏。郡主，我们还要去偷袭吗？如果没有那些受伤的士兵的话，我们或许可以再偷袭，现在不行了。等着吧，等他们放下戒心之后，再派骑兵出城袭扰，安排士兵休息，1个时辰后派200骑兵前往袭扰对方。只要对方出动就往回跑，跑不回来就往别处跑。总之从现在起，他们只要休息，我们就派骑兵出城袭扰他们，让他们不能够很好的休息。只要3日，3日之后我们的兵出击即可全胜。为何呀？袁将军，让你奔袭200里到了这里，你最想做什么？休息。没错，就是休息。我们不停地袭扰对方，就是不让他们好好休息。3日之后，你觉得他们还能有多少的精力与我们战斗？当然，这期间也不妨假装派兵出去进攻，让他们弄不清我们真正的意图。这就叫做敌进我退，敌退我扰。我弄不死他们，也要烦死他们。郡主，这件事交给我负责吧。这么危险的事，袁将军怎么可以以身犯险？还是让属下去做吧。哎呀，不行，你一直都毛毛躁躁的，万一你不听计划，擅自做主进攻敌营怎么办呢？这件事不是1个2个人就可以完成的，你们2个都去，轮流带领士兵去袭扰他们。记住，弓弩最有力的杀伤范围是在350米到400米，你们只能够在距离匈奴300米外射击。如果对方骑兵来追，就必须返回，要跟对方保证400米的距离。这样即使他们追到城下，我们城楼上也可以给你们支援。城外的匈奴军营刚扎好营，康安县城门就打开了。很快，负责放哨的匈奴人就发现有一队骑兵从城中冲了出来。怎么，他们又想故技重施？真以为我们都跟三王子一样？传令下去，无论对方怎么挑衅，任何人没有本将的命令，不许擅自行动。兄弟们，再前进100米，我就不信这群匈奴蛮夷真的会当缩头乌龟。对，不能再往前了，再往前我们也到了对方的弓箭射程范围了。好，既然他们不出来，那我们就在这里射爆他们的狗头。于是300弓弩齐射，1500支弩箭嗖嗖地飞向了匈奴军营。匈奴军营中又是哀嚎一大片。对，我们该撤了，看来这群匈奴铁定了不会出来了。不急，我们再射完1轮，要是他们不出来我们就撤。这群孙子真不像匈奴。对，这些匈奴人为什么不出来呀？要是不出来的话，郡主的计划岂不是要落空？没事，我们这次带的弩箭少了，等我们回去再多带一些，我就不信他们还能一直缩在里面不出来。张知青回到康安县，把他们所遇到的事给张将军还有秦瑜说了，几人都大惑不解。不应该啊，匈奴人有这么怂的吗？可探查到对方是何人为将了吗？哎呀，我在边关固守这么多年，也是第一次遇到这样的匈奴。他们不但不来救三王子，还不出营应战，这多少有些蹊跷啊。我觉得这个将军是个人才，他很谨慎。
不过谨慎过头也并不是好事。应该是那些伤兵把我们之前袭扰拓跋雄的经过跟他说了，他这才没让士兵出击。从他不着急进攻来看，他们应该还在等待援军。袁将军，你这次带上火箭，既然他们不出来，那就一把火把他们的军营给烧了。这么冷的天，我就不信他们能够承受得住。我去找拓跋雄聊聊。所以当第二次袁将军出来袭扰他们的时候，他们依然没有出营防御，而是找地方躲了起来，防止被箭射伤。他们甚至以为大前士兵会像张志清他们一样射完就离开，可也就是他们的大意，等到漫天的火箭落到他们营帐之时，他们才后悔莫及。漫天火光在匈奴大营冲天而起。三王子殿下，你们的人已经到了，不过他们像缩头乌龟一样，看来你这个匈奴的三王子在他们眼里并不重要啊。哼，我匈奴勇士岂是你等贪生怕死之徒？哼，是吗？可我的人去找他们，想与他们商量，看看你们匈奴单于愿意拿多少马匹来换你这个三王子。可他们并没有一个人从军营里面出来。没办法，我们只好射箭逼他们出来，结果他们更是不见踪影。难道对方来的兵不是你们匈奴士兵？不可能，绝对不可能！我匈奴勇士绝不是贪生怕死之徒。算了，和你说这些也是无用。3日之后，他们要是还在城外，那我会请他们进来和你一起喝茶，到时你自己问问他们即可。现在我们就来聊一聊，你们为何会围攻我安康县，可好？让我猜猜，你听听看，我猜的对不对？哈布扎堆是你大哥的大舅子，也就是你嫂子的兄弟。按道理来说，就算是你们要替哈布扎堆报仇，应该也是你的大哥前来。另外，我们康安县也不过10000余士兵，你们却调动了数万大军来围攻我们。我想，这里面的问题不光是报仇这么简单吧？让我再猜猜看，你们匈奴大军已经部署好了对我大前的进攻路线，而安康县并不是你们的目的，却突遭变故，你才带兵过来围击安康县。这个变故是什么呢？如果我没猜错的话，你大哥才是这次入侵我大前的主力吧？哦，看来是我说的不对。那你说说看，为何是你带队来围攻我康安县？如果你能够老实的配合我的话，或许我能帮你坐上匈奴单于的王位。当然，你不说也不打紧，我相信有人会说的，比如跟在你身边的那些将军，又或者是你二哥拓跋虎。据我所知，他是非常想当匈奴王的。要是我找到他愿意跟他配合，协助他登上王位，你说他会不会现在就让我杀了你？你就不是人，你是魔鬼！噗，你们才是魔鬼。不对，你们应该是恶魔。每年我大前边疆百姓被你们屠戮者不计其数，他们就该死吗？而我只是抓了你而已。我可以给你3天时间考虑，3天之后，如果我得不到我想要的答案，或许我会杀了你。对了，我不妨告诉你一个秘密，我的人已经潜入你们匈奴王庭，如果不出意外的话，你的父亲拓跋单于很快就会被我们生擒，甚至被杀。你们真的派人去刺杀我的父王了？你觉得呢？看好他，别让他跑了。张将军，怎么样？外面情况如何？郡主啊，您自己看吧。看来这群匈奴人还是没有忍住从乌龟壳里爬出来了。哈哈哈哈！这把火烧的可以，他们怎么也不会想到我们会放火吧？通知所有兄弟放匈奴骑兵进来，
我们的目标是射杀射伤后面的步兵。郡主啊，我们需要出城迎敌吗？不用，这天就要黑了，夜间战斗对我们不利，所以我们只派小股部队进行袭扰，不让他们好好休息就行。这些匈奴步兵跑得真够慢的，我这见都饥渴难耐了。哈哈哈，郡主、将军，这群匈奴人可真够笨的，他们叫我们过去啊，都慌忙的找地方躲避，都没人来阻拦我们。我们不费吹灰之力就把他们的营帐给烧了。等我们都跑出几百米了，他们才反应过来追出来。哈哈哈哈，做得不错，让弟兄们去休息吧，这里就交给我们了。城楼下的匈奴兵不停地在城楼下叫嚣，时不时还会射上几箭到城楼上。郡主、将军，你们说这匈奴人是不是傻？就在这城楼下面叫嚣，就不怕我们用弓箭射死他们吗？不是他们不怕，是根本就没有把我们放在眼里。等着吧，等到匈奴的步兵跟上来，让他们感受一下天女散花的感觉。城外的匈奴距离城楼越来越近，1000米、800米、600米、500米，也就是到了500米的距离，他们停止了前进。不好，他们要跑！所有人放箭！他们既然来了，不留下点什么，就让他们这么走了，那岂不是便宜他们了？哇，这是什么箭啊？为何可以射这么远？大家快撤！将军，我们上当了！将军，我们掩护你，从左边快撤！难怪他们的三王子被俘虏了，他们不想着攻城，让我们交人。原来如此啊！哦，郡主啊，这个赫连是匈奴2王子的舅父，而且还和3王子不对付，可以说啊，他们之间有私仇。这种情况下，您说他会来救3王子吗？我估计啊，巴不得我们直接杀了对方才好。这匈奴单于葫芦里到底卖的什么药？既然知道3王子和赫连不对付，还让2人共同来围攻我们，就不怕2支队伍直接打起来？这个嘛，末将就不太清楚了。我估计啊，也只有他们自己知道是怎么回事。那不管他们，今晚派人不断的去袭扰他们，一定不能让他们睡安生了。他刚到家，丫头，你明天能不能不出去杀匈奴人了？爹知道你功夫高强，可是匈奴人杀人不眨眼，他们人又多，你又不让爹去城楼上，爹今天一天的心都在提着。你说你要是有一点闪失，我怎么跟你娘交代呀？爹，你看我现在这不是好好的吗？你就放心吧，我肯定不会有事的，也不会让匈奴人攻进城里来。你要是实在担心我啊，那你明天就去弩箭作坊转转，让他们多做几辆弩车和弓弩出来，这样我们的胜算就会更大一些。我去看过了，今天我去了兵器作坊，里面的人很忙，做了很多的弩箭出来，我也在里面做了1个时辰，可爹还是不放心呐。你是个女娃，打仗是男人的事儿，你要是想参与，那就给张将军、袁将军他们出主意就好，不出城杀敌可好啊？啊！好，爹，我答应你。要是没必要，我就不出城，就在城楼上为他们出主意。你吃饭了吗？女儿去做饭给你吃。秦正这一天一直担心秦羽，饭也没吃。这会儿听秦羽说给他做饭吃，肚子顿时就咕咕叫了起来。爹，你呀就在这儿等着，我做饭很快的。丫头，你说我们真的是秦国公3弟的遗孤吗？这个我也不知，但从现在秦国公搜集到的证据来看，秦国公确实是我大爷不假。爹，你想认祖归宗吗？秦正摇头表示不知。爹，我们现在在边关，想这些也没用，等你调回京城也不知道什么时候。那就先不要想了，等回到京城再说。我娘和表姐他们估计已经从国公府上搬出来了，你要是担心啊，等这一仗结束了，写封信我派人直接送回去，
待到明年春天不打仗呢，暖和了，我让娘过来。哎，不必了，这边关过于苦寒，就不让你娘来受苦了。夜里北城门非常热闹，时不时就有士兵出去骚扰，少的时候200，多的时候甚至达到了1600人。这一夜可把匈奴人折腾得不轻，他们根本就无法好好休息。郡主呢？你的郡主呢？他现在在哪里？是不是出城了？爹，你找我？秦正觉得自己是出现幻听了，有些不可思议。外面在打仗，自己的闺女破天荒的在家睡觉，好像自己还打扰了她睡觉一样。丫头，城外不是打起来了吗？你没去参战？爹，我不是答应了你不去吗？怎么，你又想我去了？哎，不是，就是看到你在家里有些意外，没去就好，没去我就放心了。哎，爹，这大早上的这么冷，你赶紧进去穿几件衣服，别冻着了。一会儿我们去城楼上，等张将军、袁将军还有张至钦，等他们胜利归来。丫头，你就那么肯定他们能赢？这就算这几天你们不停地袭扰他们，也射杀了不少人，可他们依然还有1万多人呢。咱们应该也就1万左右，能是他们的对手吗？爹，你就放心吧，这一次肯定是我们赢的。要是没有把握，你觉得我会在家睡觉？哎呀，放心吧，赶紧去穿衣服，别一会儿冻着了。对了，爹，这次打完仗，我给你找个丫鬟伺候你呗。你这堂堂县太爷，什么都要自己亲力亲为，身边没有2个丫鬟伺候怎么行啊？你这丫头，你爹我有手有脚，在平西村时还不是自己穿衣吃饭啊？就当个县太爷了，怎么就要人伺候了？我可告诉你啊，不许给我找丫鬟。知道了，爹，你快进去穿衣服吧。爹，早餐已经准备好了，你快去洗漱。吃完早餐，我们去城楼上迎接张将军他们凯旋。爹，给你尝尝这个豆腐乳，今天刚做出来的。丫头，没想到这豆腐还能这么吃啊！那是，这豆腐的做法可多了。等到这一仗结束，我就打算在城中弄一个豆腐作坊，到时候卖豆干、豆皮等豆制品。咱们这里呀，最适合种植大豆，等到冬小麦收了，地里全部种上黄豆。我们要把这个豆制品卖遍整个大黔，我要将康安县变成北定府最富饶的大县。你这丫头也不知哪来这么多鬼主意，谁会想到这些一直用来当马料的豆子，居然还能做出这么美味的佳肴啊！那是，你也不看看我是谁的闺女儿。你这丫头啊，真是不知道谦虚。爹，你看，我们的军队已经占得上风，相信要不了多久，他们就胜利归来了。丫头，你说这次来的匈奴兵怎么这么弱呀？不是他们弱，而是他们太累了。这3天啊，我们的士兵不停地出城袭扰，他们没有很好的休息，自然也就不是我们的士兵的对手了。将军，赫连那老小子逃了，我们要不要去追啊？哎呀，可惜了。不过这里发生的事儿，总该有人回去给他们的匈奴单于报信儿，要不然呢，这舞台我们为他们搭好了，他们要不登台那可不好。来啊，让兄弟们打扫战场回城。队长，我们什么时候动手？现在匈奴大军早已离开王庭，也不知老大他们知道不知道。我们要尽快完成老大交给的任务，早些回去告诉老大这边的事情才好啊。那我们今晚行动吧，把拓跋单于绑走就绑走，绑不走就把他的头颅带回去。秦瑜则是来到关押拓跋雄的屋内。三王子听到了吗？听到外面的欢呼声了吗？你们从古城支援来的2万大军已经被我们拿下，只是可惜让赫连那个老小子跑了，要不然把他抓来和你关在一起作伴儿，你一定不会孤单。不可能，
你们怎么可能击退赫连将军？赫连将军可是我匈奴大将，怎么可能被你们击退？不，我纠正一下，不是击退，而是打败。你们的赫连将军逃跑得非常狼狈，仅有10几个人逃走，剩下的全都被我们俘虏。你们2个不是仇敌吗？看样子你并不希望他被俘虏啊。不可能，绝对不可能！你们怎么可能俘虏他们那么多人？我匈奴勇士不可能这么轻易被你们俘虏的。你说的不错，确实我们不可能俘虏你们那么多人，因为他们全都死了。只有没有受伤投降的人被我们抓了回来，大概还有6000人，其他的全都被我们杀了。三王子，你是不是觉得你们匈奴人是不可战胜的神话？你错了，你们匈奴人在我眼里不过是一群跳梁小丑。如果我想要灭了你们，举手可灭。哦，对了，3天前我曾问过你，告诉我你们这次南下进攻的城池，我可以帮你当上匈奴单于的王位，你考虑的如何了？你休想，就算杀了我，我也不会告诉你的。我父亲一定带着大军来为我报仇，将你碎尸万段的。是吗？我就在这里等着他，我倒要看看他有什么能耐，能把我碎尸万段。哼！三王子说他不渴也不饿，从今天起3天给他喂一点水就好。我们的粮食也不多，三王子想要给我们省粮食，我们应该尊重他的选择。还有那些俘虏，让他们也享受一下他们王子的同等待遇。秦羽，你这个卑鄙小人，你竟敢虐待他们，你会付出代价的。拓跋雄，你不必如此激动，你的命运已经注定了，无论你如何反抗都无济于事。不如你乖乖想想我给你说的，好好考虑考虑，或许你还能够活着离开康安县。夜幕降临，匈奴王庭。队长，我们什么时候动手？今天王庭巡逻的人增加了很多。今晚人确实多。老大给我们的迷药都准备好了吗？这里的马匹我们都已经喂了巴豆，那些士兵晚上的饭水里也放了老大配的拉肚子的药粉，估计等会儿就要发作了。等会儿营地乱起来，我们就行动，绑了拓跋单于就撤。果然，他们这边还在商议，那些巡逻的士兵突然就捂着肚子叫痛起来，然后就四处跑开去解决内急。单于也捂着肚子从营帐里跑了出来，一直盯着营帐的不取，见到老单于从里面跑了出来，立刻假装侍卫尾随而去。就在拓跋单于到了一个营帐里脱裤子解决内急时，不取直接用迷烟将拓跋单于给迷晕了。他们这边一得手就发出了一声长长的鹰鸣。队长，怎么办？按计划行事。队长，还好那药物有用，要不然被他们缠上，不被他们杀死，我们也会被这玩意儿活活憋死啊。回去得跟老大商量商量，改进一下才行。行了，不说了。老大说了，在这迷烟外起不了多大作用，我们要在他们清醒过来之前快速离开这里才行。老大，刚刚我们审问今天俘虏的一名将军，从他嘴里得知，匈奴确实如你所料，他们已经布局好南下，而且这次他们不只是想打草谷，还想趁机拿下北定府在内的北方6座府城。赫连已经准备对古城发起进攻，突然收到了调令，让他们前来配合拓跋雄围攻我们康安县。有没有问清楚他们为什么要来进攻我们？问清楚了，他们说是给哈布扎堆报仇，还有要抓住老爷。他们抓我爹做什么？难道又是那些世家在背后捣乱？这个属下不知，我们用了多种方法，他们都说不知道啊。没有问出他们的大部队进攻目标吗？属下办事不力，还请老大责罚。这不是你们的问题，审不到就不审了。你带200名兄弟去接一下李光明他们，按时间推测，他们应该也就是这2天行动。现在城外匈奴已除，
你就按照张培元他们发现的那条小路去接应一下李光明他们。老董刚出去，江凤琴就抱着二丫过来了。凤琴姐，怎么样？来这么长时间还习惯吗？回郡主挺好的，就是有时候会想起我爹娘。来，二丫，到姐姐这边来，让姐姐抱抱。姐，哭。二丫是说姐姐经常哭是吗？姐姐经常哭。那我们二丫哭不哭呀？二丫不哭，二丫听话。二丫真乖，这小脸啊终于有肉了，要好好吃饭知道吗？吃饭长高高，呼姐姐豆腐好吃。二丫是说会好好吃饭长高高保护姐姐。豆腐很好吃是吗？是。二丫真乖。郡主，你找我来是有事让我去做吗？是的，我打算建一个豆腐作坊，缺一个负责人。你之前说过，在家时也帮你父亲打理过家里的产业。我想，一个豆腐作坊你应该可以胜任，所以就叫你过来问一下你的意见，看你是否愿意。只要能帮上郡主，让我做什么都可以，郡主只管吩咐。你呀，当初我都说了，你我姐妹相称，不要把我当郡主，你怎么就是不听呢？郡主身份尊贵，民女就是个普通老百姓，理应规矩一些。凤琴姐，这个是制作豆腐的秘方，还有制作豆制品的办法。你这几天要是有时间，就带人一起研究一下，看看能不能按照纸上所写的做出来。要是能够做出来，等到大战结束，我们就开豆制品作坊。郡主，这个太珍贵了，我不合适，你再找其他人吧。江凤琴一听秦瑜说的是秘方，连忙把秘方放在了桌子上。他家破人亡可不就是秘方的原因，现在听秦瑜说又是秘方，他是不敢去碰。这东西对于你们来说是秘方，对我来说其实就是一张纸，你就拿着去研究吧。这东西啊，时间久了我也是会公布出去致富百姓的，所以你不用担心泄密问题，就算秘方流露出去了也没有关系。真的？真的。你看我什么时候说过假话？我们一时半会儿也离不开康安城，不如就想办法把康安县的边关发展起来，等稳定了我们再离开，看看有没有机会替你的父母报仇。江凤琴听秦瑜这么说，立马站起来跪地给秦瑜磕头。你呀，什么时候能跟我不这么见外？我都说了我们姐妹相称，你为何就是不听呢？第二天，秦瑜还在睡觉，张将军、袁将军还有张志清三人很早就到了衙门外面等着求见秦瑜。秦正得知三人在外面等候，立刻就从床上起来，还让人叫醒了秦瑜。结果就是秦瑜把三人狠狠地臭骂了一顿。我昨天不是说了吗？匈奴三王子心疼我们城里的粮食和水，所以决定让他们的士兵3天吃1顿饭。你们还有什么为难的？难不成你们觉得给他们吃的太多了？那就3天给他们1碗稀粥喝就行了。这事儿也来问我？真是的，没有我你们是不是就不会打仗了？啊？不是啊，郡主啊，是给他们吃的太少了。那会不会出事儿啊？有这么多的匈奴兵，要是他们在城中奋起反抗的话，我们担心会出问题啊。你们俩也这么想？要我说，直接把他们杀了就是，省得浪费粮食，还要担心他们闹事。 3天前俘虏的匈奴士兵已经饿了3天，他们还剩下多少力气反抗？昨天俘虏的那些匈奴人一样不要给他们吃喝，如果他们叫嚣，就一直饿着他们。我就不信一群天天饿着肚子的匈奴人，就算是一群狼，他们还能够剩下多少力气反抗？你们还怕他们？就按照我说的，
我们没有杀了他们，就已经是对他们最大的仁慈了。只要他们敢反抗，就扼着他们，直到他们没有力气说话为止。还有，忘了告诉你们，如果不出意外的话，匈奴可汗极有可能会被我们俘虏。诸位将军就准备向朝廷报捷，或者准备迎接大战吧。秦瑜说的没错，如果匈奴大王子和二王子在得知他们的父亲被抓，是极有可能疯狂报复他们康安县城的，但也有可能两者争夺王位而大打出手，到时大钱只等坐收渔翁之利。可是事情会像秦瑜所想的一样吗？啊，郡主，您刚才说什么？您说派人去抓匈奴单于去了？对呀，按照时间推算，他们应该已经得手了。相信要不了多久，他们就会带着匈奴单于回来。不是郡主，这可不能开玩笑啊！那可是匈奴单于，你真的派人去抓他了？总之，事情就是这样。我和你们说，也是让你们有所准备，免得匈奴大军攻来的时候你们没有防备。既然就是回到军营，他们都还不敢相信自家这个郡主太疯狂了吧？去擒拿匈奴单于，那玩意儿哪有那么容易？要是那么容易，岂不是证明他们这些年非常无用？哎呀，不行，此事太大，我要马上禀报大将军。老袁，你说他要是真的把匈奴单于抓了回来，我们是不是太没用了些？但吃萝卜瞎操心，赶紧去训练你的兵去。要是真给秦瑜抓回来了，那四皇子知道后会是什么表情啊？这可是四皇子一直以来的梦想，那么多年四皇子都没做到，而秦瑜才来不到2个月就做到了。嘿嘿，那四皇子的表情一定非常的精彩。殿下，我们身后5里有一队1000人的骑兵队伍，已经跟我们许久了。派一队骑兵问问他们是干嘛的，要是当地守军就驱赶他们离开，不要跟着了。要是贼寇，直接灭了就是。殿下，根据我们观察，我觉得他们不像是贼寇，似乎有意跟我们保持着距离。那就去问问他们是干嘛的，赶走就是。又过了半个时辰，阿东去打听清楚回来了。殿下，他们也是去北定府，是去康安县找安南郡主的，他们是安南郡主的部下。郡主的部曲，他们怎么在这里？2个月前，他们路过此地，郡主发现此地官军勾结，假冒县令鱼肉百姓，郡主就让他们杀了当地的县令，抓了知府，控制了当地的军营。现在朝廷派人来接管了，他们这才离开，前往康安县和安南郡主会合。哦，这件事我知道。父皇当时在早朝上大发雷霆，这群官吏杀了活该。既然他们是安南郡主的部曲，就通知大部队给他们让出一条道来，让他们先前往边境。边境危险，多些人去保护郡主也是好事。阿东、阿谦，你们看出来了吗？这群骑兵不简单呐！要是我大前骑兵都如同他们一样，匈奴恐怕再也不敢侵犯我大前了。这群人恐怕也是郡主殿下严格训练过的精兵。行了，他们走了，我们也抓紧时间上路吧。这个郡主是何许人也？康安县城。哎，那个火不要太大了啊，太大一会儿糊锅了。这锅还是小了些，回头我让打铁房再铸一口比这个大2倍的锅。凤琴姐，上面那层豆精可以抽了，一锅不要抽太多，抽太多了这豆腐就不好吃了。哎，小猪，你浇的豆花太多了，做出来的豆皮会很厚，影响口感。你去拿个勺子舀2勺就行了。陛下，这天太冷了，你说我们做就行了，可不能让你动手，万一冻伤了怎么办？你们2个啊，这作坊里面装了那么多壁炉，这里面还有那么多口锅一直在烧火，怎么会冷呢？别大惊小怪了，特别是你小猪，我们在平西村的时候，什么事不都是我自己做的吗？到了这里你也跟他们学坏了啊。殿下，那可不一样，平西村哪有这边冷？
更何况当时也没做豆腐呀。再说了，老爷现在是这里的父母官，殿下又要经常见张将军他们，怎么可以长冻疮？你呀，你个小妮子，现在越来越牙尖嘴利了啊！早知啊，当初就不选你在我身边了。就是啊，郡主，你要是想帮我们的忙，就站在一旁看我们做的对不对就行，可别再自己动手了。等我们上手了，再增加人手。唉，看来我在这里还遭你们两个嫌弃了呗。也罢，我走。殿下，我们和你开玩笑的，你来的正好。这个石膏啊，我们一直掌握不好温度，豆腐不是老了就是太嫩，你刚好来了，就跟我们说说呗。这个是有点嫩呢。殿下，你再尝尝这个。这个有点老，石膏放多了一些。这缸是装了30斤豆浆，对吧？是的，郡主，这些水缸都可以装30斤豆浆。老爷对我说过，每100克石膏可以凝固2斤到3斤的豆浆，这一缸就是30斤，那大概也就是需要1000克的石膏。这样，这缸今后就放1000克的石膏粉，石膏要彻底磨碎了，去除杂质，在水里溶解搅拌均匀后才能够点浆。点豆腐的时候要边往里面倒石膏水，边搅拌豆浆，搅拌均匀，等石浆凝固。要是做豆皮的话，就先少放一点点石膏水。我觉得吧，我们有这么多的锅和缸，就分开来做，一个锅专做豆皮和豆筋，另一个锅专做豆腐，你们觉得怎么样？郡主说的对啊，我们今后啊就这么来。殿下，你说那么多嫩豆腐，我们该怎么办啊？一下锅还没煎2下就碎了，总不能拿去喂马吧？铁板豆腐可有了解过？那可是我最爱的小吃之一。没事，嫩豆腐有嫩豆腐的吃法，老豆腐有老豆腐的吃法。现在这里冷，豆腐拿出去就结冰了，不怕它坏掉。一会儿我叫人去炼铁作坊，让他们做几个铁板灶台出来，到时候卖铁板豆腐。铁板豆腐？铁板还能做豆腐啊？你啊，我是说把这嫩豆腐放在铁板上煎。你这丫头想什么呢？我们不是有蜂窝煤吗？还有煤灶，我让炼钢坊做了一个钢铁，下面可以放煤灶的移动小推车，到时候啊可以在钢板上煎豆腐。罢了，回头啊铁板灶做好了，我给你们做铁板豆腐吃，到时候你们就知道了。老大老董，李光明他们回来了，他们真的把匈奴单于给抓回来了。你说的可是真的？李光明真的把匈奴单于给抓回来了？真的，估计他们这会儿已经快到城门口了。张将军和袁将军他们也都跑到城外去看了。老大，你要不要也去看看？去啊，当然要去。小朱，刚刚外面嘉文大哥来说什么？匈奴单于被抓了。对，刚刚嘉文大哥说匈奴单于被光明大哥抓回来了。哈哈，凤琴姐，匈奴单于被抓了，郡主真的做到了。被关押的三王子也听到了厂里的欢呼声，可他并听不清外面为何欢呼。外面发生了什么事？城中为何欢呼？哎呦，三王子，你挺能扛啊！这都第几天了啊？第6天了吧？你还有力气喊叫呢？哎，也罢，告诉你也无妨。刚刚我们得到消息，你父王拓跋单于被抓回来了。这会儿啊，估计已经到北城门了，全城百姓知道了，高兴啊！这不，你听听，欢呼声比过年都热闹。不可能，不可能，绝对不可能！你们怎么可能抓得住我父王？他是我匈奴的王，你们不可能抓得住他的，不可能！他身边还有800勇士，不可能，绝对不可能！你们在骗我，对不对？骗我，对不对？我要见齐瑜，我要见你们的郡主，我要见你们的郡主！我说三王子啊，你还是省省力气吧。
我们郡主忙完呢，肯定会来见你的。这会儿肯定是不行啊。哦，说不好，一会儿你还能见到你父王呢。不，我现在就要见你们的郡主，你们去告诉他，我现在就见他，他提的条件我答应了。笑话，他们的王都被抓了，这会儿说答应合作，早点干嘛去了？三王子在这一刻才相信秦瑜说的一切都是真的，他真的不把匈奴放在眼里，真的能帮他当上匈奴的王。他此刻才明白自己错过了什么，他此刻无比希望和秦瑜好好谈谈。康安县北城门，老大，幸不辱命，我们把匈奴单于拓跋蹭抓回来了。哎，你们都辛苦了，我一定会上报朝廷，为你们请功的。不错，本将军这就派人快马禀报大将军，让他为诸位英雄请功。属下不敢，这都是郡主的功劳。行了，是你们的功劳就是你们的功劳。怎么，你们还想要一辈子当我的部曲不成？我教你们那么多东西，带你们来边关，可不是只为了让你们保护我的。好男儿当自强，当保家卫国，当为国效力。秦瑜深知自己在边关的2战2捷，以及派人百里奔袭直接俘虏匈奴单于，已经不是普通的功劳，而是一把随时可能将自己葬送的大刀。因此他必须将这群部曲交出去，交给朝廷，交给皇帝。此前他从商赚钱，大秦皇帝或许并不在意，但如今他掌握的力量过于强大，难免会招来皇帝的忌惮。是啊，君主殿下说的对，好男儿当保家卫国，你们等着，我一定会为你们要来重重的封赏的。匈奴单于呢？带我和张将军、袁将军去看看。老大，这就是匈奴单于，只是李光明他们这帮小子呀，胡闹说是他的胡子太长，容易被匈奴人认出来，就把他胡子给剃了。这不，他不配合，下巴上还被割一刀。你们难道不知道匈奴人以留长胡子为荣吗？你们刮了他的胡子，对他来说就是奇耻大辱。他要是能配合你们才怪呢。知道，可是他的胡子实在是太长了，上面还有15残渣，我们实在是看不下去，就给他刮了。好，大家这一次做得非常好，都辛苦了，回去好好休息，等大将军召见。你们2个带人把他带到我让你们准备的院子里去，这可是匈奴单于，好好招待，别亏待了他。是，老大。张将军，怎么样？我说过我会把匈奴单于抓过来，你做好准备了吗？我可告诉你，我这次可是捅了马蜂窝，除非那群马蜂不认他们的王，要不然我们康安县很快就会被千军万马给包围了。你再不去跟张大将军求援，我们恐怕全都要死在这里了。哦，郡主放心，我现在就亲自去见大将军，向他禀报这里发生的事儿，请他快速派兵过来，并且帮李光明他们请功。袁将军，我没在军营，这全军就交给你了，要是有事儿你就找郡主商量。殿下，其实不是我们不相信你真的能抓住匈奴的单于，可能是李大将军他们被匈奴人缠住了，还没有来得及往这边增兵啊。看来这2天要下雪了，我也没有真要怪你们的意思，或许李大将军他们真的遇到麻烦了，希望这场雪不要下太大才好。北定府李将军可不就是遇到麻烦了吗？这些天不知道为何越来越多的匈奴兵往他们这个方向而来。查清楚了吗？这些匈奴兵是怎么了？来了围而不攻，他们想做什么？将军，我们刚刚打听到匈奴单于好像失踪了，说是被人从王庭劫走了。你说他们围住我们北定府，是不是觉得他们的单于在我们手上？你说什么？匈奴单于被人抓走了？谁那么大胆子敢去匈奴王庭抓他们的单于？说到这里，他似乎想到了什么，
在一堆书信里找到一封来自康安县张副将军的来信，他火速拆开，看到上面说：大将军，安南郡主派遣一小队前往匈奴王庭擒拿匈奴单于，殿下说如果不出意外的话，他们极有可能已经得手，还请将军早做准备。这封信3天前他已经看过，当时他并没有在意，觉得秦瑜根本就不可能抓住匈奴单于。快，让所有没有带兵迎敌的将军前来大营，另外派所有斥候出去，给我探查是不是还有匈奴大军往我们这边奔袭。来人，800里加急，把这封信送到京城求援。来人沿途往京城去找四皇子支援的军队，让他们火速前来支援。这个郡主，老夫真不懂，你是来给老夫添乱的，还是给老夫送功劳来了？你这是捅了大马蜂窝呀！这可不是杀俘虏那么简单的。像那拓跋单于，年方18便继承匈奴王位，仅用2年时间，便将所有不服从他父王和祖父统治的部落收拾得服服帖帖。如今30载过去，在他的带领下，匈奴的势力已然超越历代单于，那是能轻易说抓就抓的吗？属下参见大将军。行了，别行礼了，天要塌了，各位。大将军，你今天这是怎么了？3天前，张副将给我们来信说，郡主殿下派人去匈奴王庭抓匈奴单于了。当时我们都以为他们就是胡闹，不可能成功的。可刚刚斥候回报说，匈奴单于被人劫走了。将军，你不是在说胡话吧？怎么可能？那可是匈奴王庭，怎么可能会被郡主他们绑走单于？大将军，不好了！我们已经证实匈奴单于被抓，匈奴2王子已经带领10万大军朝我们这边奔袭而来，距离仅有50里。报大将军，北城门外30里有数万匈奴军向东移动。诸位说说吧，现在我们该怎么办？我们现在满打满算也不过20万大军，如果匈奴将所有大军从别处调遣过来围攻我们，怕我们这20万大军不够他们看的呀。匈奴自称有80万大军，每年进攻我北定府的军队自称有50万，实则也不足30万。如果他们这次将其他地方的大军也调遣过来，这集集水分恐怕也有50万之多。我已经派遣斥候出去，打探他们是否将大军全都调遣回来了。3天，只是3天。按匈奴现在的反应来看，3天前匈奴单于已经被抓了。那么郡主是什么时候安排人去抓的呢？这个郡主胆子也太大了吧！这个都不重要了，将军你说吧，我们现在该怎么办？李将军他们这边还没商量出个所以然。老李，这什么情况啊？外边围了那么多匈奴兵，这帮孙子差点让我没命来见你。我说你们这是怎么了？老李，你为何不出城干他们案呢？啊，我可跟你说啊，我们康安可是在3天前干掉了赫连的2万人，只可惜让赫连那老小子给跑了。够了，张将军，你是不是还要说你们去匈奴王庭抓了拓跋单于？你怎么知道？我就是来告诉大将军，安南郡主殿下1个月前让人混入了匈奴王庭，今日回来还把拓跋苍那老小子给抓了回来。你们说咱们这郡主是不是很厉害？他做了我一直想做却做不到的事儿啊！是，确实厉害，我们佩服的五体投地。可你知不知道，他这样一来给我们惹了多大的麻烦？你自己去城外看看，匈奴大军成片成片的往我们这边增兵。刚刚斥候来报，说有大量的匈奴军朝康安县而去，匈奴2王子带着10万大军已经距离我们仅有50里，现在城外就已经不下6万大军围城。张将军，你觉得我们仅仅20万大军能抵挡得住吗？你们都知道了？哎呀，那你们都知道了，还等着干嘛？
主动出击呀！你们难道要等他们大军到了，把我们给一锅端了吗？哎呀，要是郡主在这里，城外的这些小喽啰早就被杀光了，还留他们在那里嚣张。嘿，大将军，您就赶紧下令吧，我们20万大军还干不过外边区8万匈奴。不是干不过，是已经错过了时间。等我们一出城被他们咬住，要不了多久，他们的大量支援就会到达。老张啊，你回去吧，回去让全城百姓早点撤出来吧，你们挡不住的。老李啊，你方才所言可是要我等撤退，不做任何抗争，就这么将北定府拱手相让？呵，这是否意味着你也决定撤退了？若果真如此，你如何向朝廷交代，又如何面对北定府的百姓？呵呵，果然郡主说的没错啊，你们边疆士兵就是胆小怯懦，匈奴大军未到就闻风丧胆往朝廷求援。老张，我也不想如此，只是眼下匈奴大军压境，我军兵力有限，若强行抵抗，恐难有胜算呐。朝廷怪罪下来，受苦的还是百姓。为今之计，只能暂避锋芒，保存实力，再做打算。老李呀，老李，你可曾想过，北定府是我等镇守之地，若轻易放弃，那匈奴长驱直入，必将祸害无穷。我等身为边疆将士，守土有责，岂能够轻易言退？老张，你所言我岂会不知，只是眼下形势危急，若不撤退，恐有全军覆没之虞啊！我等当以大局为重，为朝廷保存有生力量，以待日后再战。好了，老李啊，你不必再劝，我意已决。你若要走，我不拦你，但请你借我5万兵卒，带回康安县，与百姓共存亡。康安县城关押三王子的屋内，三王子，你如今还有何资本与我谈条件？你的父王已经被我生擒，想必你的大哥、二哥也已收到消息，正在赶来的路上。你说，如果你死了，你父王也死了，你的2位好哥哥会不会很高兴？我答应你，你想要我怎么帮你？三王子还是很聪明的嘛，你要是早点决定，又何必受如此折磨？来人，给三王子松绑，上一桌好菜。三王子，你先吃，吃好了再说。不过我先给你说好了，不要耍什么花样，你不是我的对手。三王子是真的饿了，吃了3大碗白米饭，1只烧鸡，还有1大盘的红烧豆腐。他还要添饭时，被秦瑜制止了。三王子，你饿了那么多天，我劝你还是不要吃那么多的好，小心撑死。好了，我们该谈谈了。我的要求非常简单，其一，你要将你大哥、二哥的画像画出；其二，你的父亲我是断不会放弃归国的。至于你们匈奴究竟有多少军队，在我除掉你大哥、二哥之后，你又是否有能力掌控匈奴军队？我希望你能够给我一个诚实的答案。你真的抓住了我的父王？在你回答完我的问题之前，你无权问我任何问题。你可以不信，我可以换人。匈奴未必需要你拓跋家族来为王，相信外面那些匈奴俘虏也是非常乐意为我效劳的。拓跋兄真的很想现在就掐死对方，可他知道，就算掐死了他，他也逃不出去。执笔，画得像一点，到时不要因为你画得太难看，我没有杀掉他们，那时可别怪我。等到2幅画像画完，已经过去了1个小时。不错，你确定不是敷衍我的吧？郡主都能把我父王抓来，难道我还要骗你？你可以去查吗？很好，现在说说你们军队的部署情况吧。
让秦瑜没想到的是，这里面最少有10万是听三王子的。好，非常好。现在我说出第3个条件，放你出去登上单于之位后，需要向我赔偿3万匹战马、8万头牛、30万只羊。至于其他的，你随便给点就行了。对了，我知道你们穷没银子，那就意思一下，给个10万两就行了。你怎么不去抢？我们匈奴没有那么多牛羊马匹，你还是杀了我算了。哦，是吗？既然三王子不愿意，那就算了，反正你也刚吃饱了，也能做个饱死鬼。来人，送三王子上路，给他一个痛快的。三王子得罪了，我们哥俩会很快的，一定不会让你感觉到疼痛的。我答应你，牛羊马匹还有金银我都答应你，全按你说的，只要你让我当上匈奴的王，你说的我都答应你。这可是你说的，我可没有逼你哦。三王子此刻恨不得把秦瑜抽筋扒皮，可他不能，没看到秦瑜身后2个人虎视眈眈地盯着自己吗？没办法，人在屋檐下不得不低头。看看吧，要是没问题，就签上你的名字，按上你的手印儿。看和不看有什么区别？看来搞不好让自己更加生气。于是他二话不说，直接签下了自己的名字，又按上了自己的手印。三王子就不怕我在合同里写一些对你们匈奴不利的条款？郡主殿下，你觉得我能反驳吗？既然不能，我又何必再看一遍条款，自找气受？说吧，还有什么条件？一次说个清楚。最后一条也是对你我2国都有利的一条，我要在康安县建立一座交易市场，与你们匈奴通商。到时还希望三王子不要阻拦才好。当然，或许还有商人会进入到你们匈奴开展商业往来，希望三王子到时能够保证他们的安全，不要被你们部落的人欺负了才是。你说什么？你能做主？你真的要开通与我匈奴的商业往来？三王子并不反对秦瑜提出的这个条件，相反，他还非常支持。他曾多次跟自己的父王提出要交好大钱，和大前皇帝洽谈通商之事，可都被匈奴单于拒绝了。当然，大前也不会同意，双方都怕对方派人渗入。当然，只要三王子能够做到我大前商人进入匈奴部落生命安全，我自能够做主在康安县城外建设一座边贸城。好，我答应你，但你也要答应我，我们匈奴子民来你们边贸城做生意，必须厚待他们，不许欺负他们。这个三王子大可放心，只要他们安分守己，遵守我大前律法，我们自然会保他们安全。走吧，我带你去见你的父王，但我丑话说在前头，你若敢耍花样，我会毫不客气地送你们父子上路，你的那些兄弟们也会与你陪葬。另外，我还会把你们的尸体扒光了，挂在康安县的城楼上示众，让全县的百姓都来欣赏。秦瑜，我已与你签订合约，你为何还要如此折辱于我？不，三王子，我这并不是在折辱你，而只是在提醒你最好老实一点，你不要对我大吼大叫的，要是惹我不高兴的话，我是不介意把你的嘴给缝上的。走吧，想必你的父王此刻非常想念你们来救他的吧。等等，拓跋单于呢？在屋里呢，刚刚给他送了食物进去，被他全部打碎在了地上。既然他不吃，这2天就不要给他准备食物了，我们康安县的百姓还是很缺粮食的呢。是。单于是对这个壁炉感兴趣？这个暖炉非常不错，能取暖又能烤肉，非常好。我们不得不承认，你们大前人确实比我们匈奴人聪明。我们世世代代生在草原，以放牧为生，吃的也是牛羊烤肉。
可是从没有想过做一个这样的炉子，冬天来取暖。三王子见父王看向自己，其实并不是他忘记了，而是他一直都不相信秦羽真的能抓来他的父王，甚至还觉得秦羽抓错了人。儿臣参见父王。行了，都成人的阶下囚了，还行什么礼？这几天看来你也受了不少苦啊，似乎受了一大圈。单于，你这话我是不是可以理解成你在怪罪我们招待三王子不周？要是这样，那你可就冤枉我们了。我们可是好酒好菜的招待三王子，可三王子像单于你一样，宁愿饿着也不吃我们送来的食物，这不就成了现在这样子了？见过睁眼说瞎话的，没见过你这样眼不眨心不跳一本正经说瞎话的。是我不吃吗？是你压根不给我吃好吗？不光不给我吃，还不给全军将士吃，还说是我心疼康城百姓，你妈卖批的！就喜欢看见你被我欺负，恨得牙痒痒，又不能拿我怎样的表情，我气死你！有本事你就告诉你父王啊！哼！起来吧，就是你派人去抓的我吧？我想过是李继远，也想过是你们的四皇子，把你们边关的守将都想了一遍，到头来没想到下令抓我的居然是一个小丫头。你们大前真是出人才呀！要是我匈奴的女人有你这般胆识，我一定会让她成为我匈奴的天骄，受万人敬仰。单于，你就别拿我开玩笑了，也别再奉承我了。我呢，也不过是一名弱女子，在我们大前比我厉害的女子大有人在，而我恰巧父亲在此为官，来了边境罢了。郡主不用谦虚，我知道你，只是我并没有相信你有那么厉害而已，觉得都是传言。现在见到你，我相信了。好，听单于这么说来，看来是有人在单于面前提过我，或者说你调三王子，还是有赫连将军以及其他地方的士兵过来围攻我康安县，并不是无意，而是有意有目的的咯。郡主果然聪明。没错，原本我们已经部署好了对大前用兵，可有人给我许下了重大好处，我难以拒绝，才调兵过来进攻康安县。只是让我没想到，我匈奴大军还没到，你们就主动出城迎战。哼，我和你们大前打了几十年，从没见过你这样不按套路的将领。单于过奖了。单于，我请你前来是欲与你商议两国停战罢兵之事。大前与匈奴交战多年，两国民众皆深陷战火，生活困苦。战争并非解决问题的唯一手段，我希望匈奴能与大前永不开战，建立友好的商业往来关系。你方需要大前的粮食、陶瓷等物资，我大前需要你方的牛羊、马匹、皮草等特产，双方各取所需，互利共赢。若能够在边关开市交易，你匈奴可度过青黄不接的荒季，我大前边境的百姓亦可安居乐业，免去战乱之苦，岂不是两全其美？你这小丫头，你以为我就没想过吗？你们大前皇帝不想，可要想做到，谈何容易？你大前皇帝会让我匈奴子民进入大前？不能。所以你说的这些根本就不可能。那只是以前，我说过，现在我来了边关，那么这一切就都可以改变了。单于难道就不想试试看？丫头啊，你还是年轻了一些，这个肯定是不行。这样和你说吧，在你们大前之前的王朝，我们匈奴部落曾经和你们开通过边市，可是后来呢，他们护市只是个幌子，休养生息灭我匈奴才是目的。
若不是我匈奴人从小生活在草原上，善于马术，怕早就被前朝灭了。当然，对方撕毁互市契约后，我们匈奴人也并没有坐以待毙，而是奋起反抗。他们也付出了惨痛的代价。当年如果不是前朝皇帝服软，愿意巨额赔偿，我们匈奴单于又没有雄霸中原之心，要不然又会有你们现在大前什么事？也就是那次，你们的前朝开始走向了没落，后来被现在的大前取缔。我是听说过，但只觉得是野史传说，没想到这一切都是真的。我就说你还是年轻了点儿，当年的事，我们匈奴可是完完整整的记录了下来。至于你们前朝为何没有记载，估计是觉得这是天大丑闻，皇帝不愿承认自己的错误，故意没有记载吧。我说过，那只是过去，而我肯定不会让历史重演。拓跋苍摇头没有言语。看来单于是不愿意合作喽。那我就再来说一说邀请你来的第二件事吧。单于老了，该颐养天年，给后辈们机会了。哼，匈奴一直是强者为王，如果有人能够带领匈奴子民拥有更好的生活，我让位又何妨？可至今我都没有发现这个人出现，包括我的3个儿子，他们都不可能在没有我的情况下压制住各个不安分的部落。你让我颐养天年，你是想让匈奴各个部落乱起来，你大前可以坐收渔翁之利吗？是啊，如果匈奴没了父王，那匈奴各个部落乱起来，自己能压制得住吗？到时候大前拥灭来攻，岂不就是我们灭亡之时啊？单于，你怎知没了你，匈奴就不能够安定？据我调查，那些躁动的部落之所以反抗你，皆因不满你每年南下侵我大前，却总令他们的部落充当先锋。每次战后分发战利品时，你却给他们最少，而那些未立大功，你的亲信反倒分得最多。正因如此，他们才会对你心怀不满。你所言不假，匈奴没了你，确实会乱，且会很乱。无论是你的儿子还是你的那些亲信，或许都难逃一死，直到新的单于即位，或许才能够平叛。而在这段时间，我大前天兵趁机杀入，杀到你们数十年不敢与我大前为敌。拓跋单于，你觉得此刻你禅位与否又有何区别？你若禅位给3王子，你尚活着，那些部落必不敢轻举妄动。待你100年之后，想必3王子也已经处理好与各部落的关系。到那时，我相信大前和匈奴都会发展得非常好。单于，这些年你可见过我大前主动进攻过你们匈奴？我大前不喜欢战争，喜欢和平。如果不是你们每年骚扰我边境，我们会与你们开战吗？答案是不能。所以我们双方本就没有仇，连年的战斗都是你一手造成的。你也不用对3王子发火，我和他已经商量好了互市，我带他来也不过是跟你说一声，不是征求你的同意。你个畜生，居然连起外人来算计本单于！父王，我也是逼不得已，儿臣也有苦衷的，还请父王息怒。滚！都给我滚出去！我不想见到你，滚！你就等着你大哥二哥带着大军来把你们全都踏平吧。那单于再好好想想，我们就不打扰你了。你同意与否也都不重要了，结果都已注定。看好他，万不可让他有任何闪失。咱们的皇帝陛下一定非常想见他。放心，老大，有我们在，绝不会让他有任何闪失。好。你为什么要告诉我父王，是我要夺他的单于之位？怎么，3王子莫非后悔了？正如我方才所言，匈奴有或没有你父王，结果并无差异。同样，没有你，
结果亦不会改变。我大秦灭杀匈奴势在必行，只是如此一来，代价惨重，尸横遍野。我不忍见那些失去父母的孩子流落街头，乞讨为生。故而，三王子，望你端正态度。若你心生悔意，我可扶持任何一部落之王，使其成为统治匈奴的单于。看好他，今天起不用管制他的食物。唉，选这个三王子也不知是对是错。他也开始怀疑起来，这个三王子能不能统治好匈奴的各个部落。老大，老大，又有大批的匈奴朝我们这边奔袭而来。张将军去北定府求援，还没回来吗？还没有，已经有兄弟前往北定府方向查探了。好，让负责侦查的兄弟们都动起来，时刻关注匈奴军队的动向。在北定府军营，我说老张啊，这安南郡主究竟是什么样的女子，竟敢主动攻击匈奴三王子？难道她不怕死吗？还有啊，居然敢去抓匈奴单于，这着实大胆呐！我镇守边关多年，与匈奴交战100余场，每次我都想直捣匈奴王庭，将那拓跋老贼生吞活剥。唉，但是也仅是止于想象。可如今竟然有人将我们的想法付诸实践，而且还是个女子。虽说她惹下大祸，但我着实是钦佩于她呀。行了，我这都出来1天了，想必现在啊，已经有大量的匈奴军队将康安给围住了，还是让兄弟们加快速度赶回去支援才是。那至于安南郡主是什么样的人，等你们到了自然就会知道。康安县城楼上，老大，叔叫你进去，说是有话跟你说。好好看看，他们要是有任何异动，即刻叫我。来到休息室，丫头，此战无论胜负，你便将立有大功的部曲，尤其是俘虏单于的李光明等能人，悉皆交予朝廷。你手握如此厉害的队伍，恐招来朝臣嫉妒，乃至圣上猜忌啊！此战若胜，你便回京，携你娘回平西村吧。爹，无需忧心。儿早已有所谋算，此番难关一过，便令李光明等携匈奴单于入京觐见陛下。至于这些部曲，儿亦会交予陛下。爹且宽心，我虽身为女子，然而功高盖主之理，儿亦明了。你能这样想，为父甚是宽慰。手握重兵与你经营攻防不同，攻防顶多是个商业，又有陛下份额，陛下自然不会为难于你。然而军事乃国之重器，没有任何一个君主愿意看到臣民在军中威望高于自己。谢谢爹爹的提醒。只是如今县城形势危急，匈奴随时都会攻城，到时刀光剑影，箭矢如簧，危险之极。我实在不放心你在这里，女儿还是派一些精壮的士兵护送您出城吧。另外，出城的百姓们此刻正处于慌乱之中，他们需要您这个主心骨来稳定。我岂能在此时抛下你们独自离去？我要与你们一同坚守康安县城，与这座城池共存亡。我相信那些出城的百姓们，他们会理解的，有那些士兵带他们足够了。那，爹，要是匈奴攻城，你就待在休息室，可不能出去，到时刀剑无眼，可别受伤了。放心，我会照顾好自己的。怎么样，匈奴那边有什么动静吗？匈奴后方又来了一队人马，大概有2万多人。看来他们已经知道拓跋单于在我们手上了。那殿下，我们现在怎么办啊？这城外匈奴越来越多，我们恐怕抵挡不住啊。要不你带着部曲们先撤，我留下来抵挡他们。不必，他们既未即刻攻城，也未前来挑衅，想必是在等人。依我之见，应是在等大王子和二王子。若他们愿谈，我们便无大碍；若他们不愿谈，
我也绝非善茬。这些时日，秦羽也配置了不少药粉，虽不能毒死对方，但也够对方喝一壶的。若对方真想鱼死网破，那他不介意让他们感受一下被迷药支配的恐惧。没错，秦羽虽然没把炸弹搞出来，但他把迷药弹搞了出来。郡主，你让我带几个兄弟乔装成匈奴人，我去打探消息。你给我老实点儿，这次不像前2次，我看你打探消息是假，是看到赫连了吧？现在他身后有10几万的大军，你又跟他交过手，你觉得你能把他给绑了？给我好好的待在城楼上，没我的命令，任何人不许出城。我就是太闲了，看着他们在城外转悠，就心里边痒痒。好啊，既然你觉得太闲，那就去豆腐作坊帮凤琴姐磨豆腐去，别在这里碍眼。郡主啊，你是想让他去磨豆腐，还是去吃豆腐啊？自从凤琴和小竹开办豆腐坊以来，这小子动不动就往作坊跑，去了也不帮忙，不是拿豆皮卷大葱吃，就是抱着豆腐啃。他此刻站在这里，想必是刚被凤琴打出来的，否则这会儿啊，他肯定还在豆腐作坊里啊，我都闻到他嘴里偷吃豆腐的味道了。是吗？我怎么觉得你并不是去吃豆腐，而是别有目的吧？殿下，哪有？你别听他瞎说，我哪有天天去？我也就是早上去喝豆浆吃豆腐脑而已。算了，不跟你们说了，我还是去巡城楼去了。他这是意不在豆腐吧？哎呀，这小子是看上凤琴妹子了。郡主你不知道啊，这小子不训练士兵的时候，以前没豆腐作坊的时候就去绣坊跑，现在不是去豆腐作坊，就是把二丫给偷出来，带着他在马场狂奔，每一次都把凤琴急得拿棍子来找他，追着他满马场的打。真的吗？什么时候的事儿？我怎么都没有听说过。1个多月前吧，准确来说应该是在郡主来了之后没多久。其实你别说，他们2人想想倒还挺合适。这小子胆子还挺大的，居然敢不经我的同意对我的人下手。看这场仗打完，我怎么跟他算账？袁将军，听说你之前一直跟在4皇子身边，你现在也不小了，他没给你介绍个对象？这郡主怎么什么话都说呀？也不嫌害臊啊。有，不过我没同意。在边关见过太多孤儿寡母被人欺负，我这经常要陪4皇子上战场的人，说不好哪天上了战场就再也回不来了，不想没了我他们被人欺负啊。是啊，战争太残酷了，有时候活着的人比死了的人更难受更痛苦。希望天下早日安宁，再无战事。然而何时方能铸剑为犁呀？似乎这世界每日都充斥着打打杀杀，即便是在前世的和平年代，那些不为人知的角落，每日不也在上演着同样的戏码吗？郡主，袁将军，30里外出现不低于10万的匈奴大部队，我们怀疑是匈奴2王子来了。另外，张将军率领的10万援军也到了城南20里。好，辛苦了。看来我们也该准备一下了。不知这个2王子来了后会不会选择攻城？最好是他能等到大王子来才好。北定府100里外，一队集结汇聚的20万匈奴大军。大王子殿下，2王子已经快到康安县，2王子让属下来询问殿下何时能够到，如果太慢的话，他就不等殿下了。胡闹！他不把我放在眼里，我可以忍。难道他攻城就不担心大前士兵伤害单于吗？传我命令，全军加速前进。让开！边关急报，800里加急！不好，边关急报，坏了，一定是匈奴攻城了，老大有危险，我们要快一些赶到康安县。大家以最快的速度赶往康安县，谁要拖后腿，老大出了什么事我饶不了他。3个时辰后，他遇到了前来边关支援的4皇子。边关急报，800里加急！4皇子殿下
安南郡主将匈奴单于抓回来安康县城。李大将军让我们路上遇到殿下，让殿下火速驰援。哈东、阿谦，你们听清楚他刚才说什么了吗？他好像说安南郡主把匈奴单于给抓了。这个郡主那么厉害的吗？匈奴单于他都能抓？这一路都在听四皇子和阿东、阿谦讨论这个安南郡主。之前如果只是对秦羽的好奇佩服，那现在他对秦羽的敬佩就如滔滔江水般五体投地。四皇子殿下，属下听清了，意是说安南郡王抓了匈奴王，大将军让我们火速驰援。不好，通知下去，让大军加快脚步，火速赶往康安县。殿下，郡主抓了匈奴单于不是好事吗？这不是你一直想做却没有做到的事吗？你那么着急干嘛？你们两个跟我那么多年，怎么一点进步都没有？你们想想看，匈奴单于被抓，匈奴群龙无首会怎么样？现在匈奴单于是没死，如果死了，我可以告诉你们，那些匈奴会集结大军为他们的匈奴王报仇，到时可能就不是北定府危机，那就是我大前危机了。希望郡主不要杀了匈奴单于才好。不对啊，殿下，你之前不是说过，如果匈奴单于死了，匈奴必将大乱吗？他的3个儿子都会狗咬狗起来，还有匈奴那些不服拓跋单于的部落也会起来反抗，到时我们大前可坐收渔翁之利。可现在殿下又为何说匈奴单于不能死，似乎也不能抓？愚钝，如今是何时节？即便此时令其内乱，他们亦不会乱。若错过此时打草谷，再过数月，他们便无食可用。故而他们必先抢掠充足粮草，方会返回匈奴，争夺单于之位。另外，据说匈奴大王子和二王子一直希望他们的父王许我大前而代之。如果匈奴单于死了，没有人压制2人，他们极有可能会挥兵南下。这对我大前来说并不是什么好事，所以郡主这次可能真的惹了大麻烦了。这就是康安县城，你和三弟就是在这里折损了手上的全部兵吗？舅舅你还差点被俘。二王子，不是，是大前新来了一位将军，他根本就不按套路，似乎并不害怕我们匈奴。还有他们弓箭最少可以射500米，而且用之不竭的样子。我们只要一冲锋，就有漫天的羽箭从天而降。每当我们冲到城楼下，我们的人就死伤无数。就算我们退回来，他们也会派骑兵不停地袭扰，我们根本就无法好好的休息。所以你们就惨败了，还败得那么凄惨，全军覆没。比如说他嘴里说的将军其实是名女子，是大前的郡主，他怕说了二王子能笑死他。大王子现在到了何处？他要是来不了，我就自己去救父王了。回二王子，大皇子还没到北定府，如果要到我们这里，至少还需要4天时间。今天兄弟们都累了，让大家原地休息，明天上午我们攻城救我父王。二王子殿下，不等大王子了吗？如果不等大王子的话，单于有任何闪失，大王子殿下来了恐怕会怪罪呀。怕什么？等他来了，我都已经把康安县给打下来，救回了父王，我还怕他们怪罪？等着吧，明天天一亮我们就围上去，让他们放了父王和三弟，要不然我们就攻城。很快，二王子的命令就传了下去。秦羽也很快就得到了匈奴明天要攻城的消息。哦，是吗？这二王子也太沉不住气了吧！既然他要来攻城，那就让他来攻好了。其实我还怕他们不来。老董，我们的弓弩现在有多少，全都安排下去。只要他们敢来攻城，我们就让他们感受一下什么叫做箭雨。这几天一直在赶促弓弩车，目前弓弩车一共有100辆，弓弩一共有1200张左右。还是少了些，那些投石车都给我准备好，
只要匈奴人敢攻城，就把我给他们准备的特殊礼物点燃的投出去，让他们感受一下天女散花的威力。想攻我康安城，问过我吗？哼，真把我秦玉当成吃素的了。派人去通知张将军，要是赶到就不用急着进城，等明天我们的战鼓敲响，让他们去杀匈奴人。丫头，你还没睡呢？爹，你怎么还没睡呢？唉，睡不着，我眼一闭就是匈奴攻城的画面，看城外那么多匈奴兵，我担心你。放心吧，爹，我不会有事的。张将军不是带了10万大军回来了吗？到时实在不行，我们逃跑还是有机会的。话是这么说，可事情都有个万一，要真有个万一呢？啊！到了第二天，秦正再醒来的时候，发现自己已经不在康安县。没错，昨晚秦玉在秦正喝的茶水里下了药。秦正坐在马车上，反应许久才回过神来，他被自己的女儿算计了。停车！停车！来人！老爷，您醒了。这是哪里？我们走了多久了？小姐呢？小玉那丫头有没有跟着出来？老爷，小姐她昨晚让我们护送您一直往南走，她并没有出城，还在康安县。现在什么时辰了？昨晚？你们昨晚就带我出城了？是啊，老爷，昨晚您去找小姐没多久，小姐就让我们带着您出了城，现在大概是辰时。掉头，快调转马车，我要回去，带本官回去。马夫哪会同意？不但没有听秦正的，还把马车赶得又快了些。老张头，你想做什么？你不听本官的了吗？你要是不听，我就自己跳马车了。老爷，您就饶了小的吧。小姐说了，没有她的命令，小的我不能带老爷回康安县，要不然他就杀了小的。小的我不能听您的。你就不怕本官现在就杀了你？老爷，就算您现在杀了我也不能带您回去。警戒，保护老爷！随即一大群士兵步去，将马车围在了中间。这里怎么会有匈奴骑兵？直到这群骑兵跑到他们近前。老高，你们怎么来了？裴元，你们这是从康安县出来的？城已经破了吗？老大呢？昨晚老大让我们护送老爷出城，城还没有破，不过匈奴今天会攻城。大家不必多礼，你们这都跑了一夜了吧？赶紧的，都下来休息休息。他们也确实跑了一夜，就是人受得了，马儿也受不了了，所以就找了个地方生火做饭喂马。老爷，小姐自有分寸，断不会将自身置于危地。况且他身边还有诸多兄弟，即便匈奴真攻城破池，我等兄弟亦会护小姐从康安县出来。你就听小姐的安排，一路向南，或至南平城，或至雍州城，等候我们带小姐来接你即可。康安县城外，秦瑜并没有说不放，而是让对方拿5万匹马、10万头牛羊以及20万两金银来换。他们想的倒是美，告诉他们1个时辰之后，如果不放了他的父王，他们就会攻城。张将军带领埋伏在城外的10万大军。张将军，这城中的弓箭为什么可以射那么远？城楼的休息室里，单于，看来你的二儿子根本就不在乎你的生死呀。你少在这里挑拨离间，我儿做的不错，你们等着吧。要不了多久，你们就会被我儿荡平。即使我死了，又有何妨？是吗？那拓跋单于，你敢跟我打个赌吗？就赌他们攻不进来，同时全都会折损于此。拓跋单于怎会相信？他一脸的不屑。哦，看来单于不相信啊。那行，那我就让你好好看看他们是怎么被我大钱
一刀一刀砍掉脑袋的。老张啊，这郡主葫芦里卖的是什么药啊？匈奴人都攀上城楼了，他怎么还不让我们出击？是啊，老张，郡主不会已经跑了吧？胡说，郡主不是那样的人，好好等着。他说让我们等战鼓响，那我们等着就好。老张，可是你看看城楼下那么多的匈奴人，要不了多久他们就攻上城墙，他们后面的匈奴军队也会压上来，到那个时候就算我们出击，恐怕也是无力挽回败局呀。张将军，不要再等了，赶紧下令出击吧，也许还来得及。是啊，张将军，下令吧，现在出击或许还能来得及啊。这个丫头她到底在搞什么鬼？这么多匈奴兵登上城楼，她就不怕吗？好了好了，别吵别吵，再等等。我相信郡主，她说让我们等鼓声就等鼓声。就在大家焦急等待的时候，匈奴士兵已经登上了城楼。恰在此时，从城中飞出来一包又一包的东西，当飞到半空中时，直接燃烧了起来。就在匈奴士兵抬头看的时候，那些小包袱直接在他们头顶散开，顿时整个战场全部被烟雾笼罩。撤，快撤！大秦人会妖法，快撤！匈奴大营乱了，没有攻城的士兵全都疯狂地往后退去，生怕退晚了自己也会被烟雾笼罩而送了性命。与拓跋单于一样目瞪口呆的人不在少数，那些隐藏在城外的张将军他们一个个就不相信自己的眼睛，要不是亲眼所见，谁告诉他们上数万大军在顷刻间被灭，打死他们都不相信。与此同时，城门大开，城中的士兵蜂拥冲了出来，冲，一个不留！瞬间，隐藏在城外树林里的10万大军嗷嗷叫地冲了出来。袁将军站在城楼上，看着城外大秦士兵收割着已无反抗之力的匈奴士兵，他头皮发麻。如果仔细看，他的身子还在微微发抖。他跟着四皇子抗击匈奴那么多年，哪一场战斗不是血腥就是残酷的？可他从没像此刻这么惶恐。他转头看向身边站着冷眼看着城外的秦瑜。袁将军是怕了吗？好在啊，我不是你的敌人。谁要是眼下与这位姑奶奶作对，恐怕怎么死的都不知道吧。这也太凶残太残暴了，一口气灭杀数万匈奴大军，眼睛连眨都不眨，实在是狠。那些世家真是眼瞎。放心，就算你是我的敌人，我也不会这么对你的。等会儿张将军他们打扫完战场，就让他们在城外守着吧。相信经此一战，二王子不会再轻举妄动。就算是大王子的20万大军来了，也要好好考虑考虑后果。只要他们不攻城，这次我们就赢了。我去和匈奴单于谈谈。郑将军，这也是我们那位安南郡主的手笔吧？她真的是一位17岁的少女啊！如此手段，我怎么不敢相信啊？是啊，张将军，你我在边关固守这么多年，何时见过如此场面？这也太骇人听闻了。你说他是怎么做到的？难怪匈奴大军攀上城楼他都不担心。拥有如此大杀气，何惧之有啊？郡主如此妖孽，也不知对我大秦是好还是坏呀。老秦，你说你怎么跟你爹一样，净会胡思乱想？你们同样是秦，说不好啊，这郡主的祖上跟你们秦家那还是一家子呢。我只是觉得此女太妖孽罢了。之前你说她让你们袭扰、击退、俘虏赫连将军所有的部下，我还怀疑，现在我是彻底信了。可诸位将军，你们想过没有啊？她如此妖孽，会让人嫉妒的。我这也是为她担忧啊。行了，你们这一个个的莫要在这里胡思乱想。郡主啊，
并非你们所想的那般，诸位大可放心，有安南郡主在，大钱只会有福，不会有祸。尔等在此胡乱揣测，空自忧心，不若好生思量一下，待匈奴大王子的20万大军与二王子会合之后，我们应当如何应对？康安县城内，他回来就坐在这里了。是的，他回到院子里就一直坐在那里，我们让他起来到屋里去，外面冷他也不起来，就这样坐着一动不动。不用管他，他是需要好好冷静冷静。去重新打壶水来。单于觉得这壁炉可还方便，似乎是为了故意恶心秦羽，他还把鞋子脱了。顿时那82年老坛酱脚丫子的味道充斥了整个房间，秦羽的眼睛都被辣出眼泪来，但他依然强撑着，表现一副不在意的模样。哼，看我熏不死你！郡主真是好手段，不费吹灰之力便坑杀了我数万将士。就是不知道这事儿传回你们大前京都，传到你们大前皇帝耳中，他会怎么想？单于，我看这茶叶放在这里，你从未动过，莫非是怕我在茶叶里下毒？这可是我今年春天派人到南方福州深山中寻找，费了很大力气才寻到采摘出来的，历经诸多繁复工序，方得此少许茶叶。就是我大前皇帝我都没有给。拓跋单于眼睛顿时一亮，凑近了鼻子不停地嗅。此刻他面色古怪，后悔起刚刚脱鞋子了。拓跋单于，你知道这叫什么吗？这就叫搬石头砸自己的脚。看着那芳香四溢的茶汤被倒掉，心中顿时心疼起来。虽然他们没有喝过，但从味道上就不难闻出这一定非常好喝。这茶叶制作和储存过程中难免会沾上灰尘杂质，这倒掉第一道茶汤可以冲洗掉这些杂质，使茶叶更加干净，还可以激发茶中的香气，可以使茶叶适度湿润，从而更好地释放出香气，让后续的冲泡更能够展现茶叶的风味。拓跋单于，尝尝吧，这可是好东西，是你之前喝过的任何茶都不能够比拟的。仿照秦羽的动作，端起茶杯，轻刮茶叶，吹拂闻香后，迫不及待地喝了一口。他缓缓闭上眼睛，内心只剩平静与满足。谢谢，你说的对，我是该颐养天年，享受人生了。这些年我一直为了我们的部落能够生活得好一些，四处征战，为了让匈奴能够拧成一股绳，团结起来，劳心劳力。不知多少年没有畅畅快快地骑着马儿在草原上驰骋了。拓跋单于，恭喜你升华了。人生在世，自然是活得开心最重要。如果活得不开心，即使你拥有再大的权利，来这一遭又有何意义？丫头，你说的升华是什么东西？就是夸奖你看透彻了，想通了，活得明白了。你说的对，我应该升华。父王，儿臣请求你让城外的大哥二哥退兵，不要再打了，我们不是大秦的对手。这丫头的心眼太多，我们和她作对只会吃亏，只会败得一塌糊涂，我们不是她的对手。拓跋单于听三王子这样说，适才愉悦之情霎时消散。可再一细想，三王子所言不无道理。眼前这个丫头心眼太多，他们匈奴还真未必是其对手。就说刚刚他还没有弄明白城外怎么就冒起了白烟，然后所有匈奴士兵全都失去了战斗力。行了，起来吧。我在南方建了一个陶瓷作坊，相信等年后就能够有大量的茶具陶瓷上市。这喝茶呀，还是要有一套完整的茶具才行。像我们这样在茶杯里泡茶，还是缺少了一些仪式感。仪式感？茶具？什么样的茶具？茶不是这样泡着喝吗？
这样喝也没错，就是缺少了一些仪式感。哎，算了，和你说你也不懂。等年后我的茶具到了，我送你一套，到时你自会明白。真是可惜啊，可惜你这丫头并非生在我匈奴。倘若你生在我匈奴，有你在背后辅佐我，那么这大钱的江山，我们匈奴人坐上一座又有何妨？此时因担心秦瑜出事而进来保护秦瑜的部曲们，听到这句话后皆是吓了一跳。他们可是皇帝的御林军，此刻心中恨不得直接抽刀杀了拓跋单于。他这是要干什么？这句话若是传出去，传到他们陛下的耳朵里，恐怕他们的老大连小命都难保啊。单于言重了，我只是一名普通女子，实难承受单于如此赞誉和厚爱。单于莫要打趣我了，况且我大前人才济济，并非任何人可以随心所欲称霸一方的。你这丫头我喜欢，不知你可否婚配？若是没有，我家中还有一小子，和你年龄相仿，很是般配。我大前郡主岂是你等蛮夷能觊觎的？这里有你说话的份吗？来人，把他给我拖下去，打30大板。单于，我这些手下不懂事儿，还请不要介意。小女子就以茶代酒，向单于赔罪了。你这丫头豪爽，我喜欢。谁的手下没有几个不懂事的士兵啊？没事。不过我说的是真的，我家那小儿子生得俊俏，和郡主实在般配得紧，郡主不妨考虑考虑。站在旁边的三王子顿时就紧张了起来，生怕秦瑜答应，到时哪还有自己当单于的机会。他虽紧张，可他并未站出来反对，只能祈祷秦瑜不要答应。单于的好意我心领了，且不说我年纪尚小，即便到了适婚年龄，我也实在难以适应北方气候。冬天过于严寒，我还是更喜欢我们大前，喜欢我的家乡。那里的冬天虽冷，但远不及北方，还有家乡的父老乡亲，他们日出而作，日落而息，靠自己的双手养活一家人。我喜欢这样的生活，不习惯你们匈奴在草原上居无定所的游牧生活。那没有关系，你们大前不是有招婿入赘的传统吗？那就让我儿嫁给你也是可以的嘛。这时房间里的部曲手里的陌刀已经有些饥渴难耐了，要不是他们郡主在，那一刀此刻恐怕已经削掉了拓跋单于的脑袋。其实让令王子嫁给我也不是不可以，但是我要的陪嫁可是很高的，恐怕单于陪嫁不起。老大，好啊，只要郡主答应，本单于就不怕陪嫁不起。真的吗？单于真的愿意？如果秦瑜真的答应了，恐怕最担心的就是三王子，死得最快的也是三王子吧。他此刻非常紧张，甚至还有些害怕。真的，本单于向来说话算话，郡主不妨说说看，还有什么本单于陪嫁不起的？单于真的要我说吗？不后悔。郡主尽管开口。我听说匈奴海辽以南土地肥沃，非常适合我大前子民在其安家置业。要是单于真想让你的儿子嫁给我的话，不妨就把这海辽以南的土地全都陪嫁给我吧。当然，如果单于同意把匈奴土地全部作于陪嫁的话，我嫁给你儿子也是可以的。秦瑜，你不要太过分。郡主这个要求，本单于也不是不可以答应。不论是部曲还是三王子，都震惊地张大了嘴巴，难以置信。哎，不是，这单于是不是脑袋被驴踢了，还是被门给夹了？怎么要美人不要江山嘛？自己话中拒绝的意思还不够明了吗？父王，可是我们一半的疆土，你怎么可以答应他？如此愚蠢之人，竟然想与这丫头共谋篡夺本单于王位，恐怕这丫头将其出卖，他都不知。
真是愚蠢至极。这些年他莫非活到狗肚子里去了？本单于怎会养出如此愚笨之子？郡主的要求是有些大，不过郡主愿意，本单于可以查克拉玛、萨克多、卓布查尔3城作为陪嫁，还是可以的。至于郡主要是嫁过来的话，本单于现在就可以做主，只要郡主同小儿完婚之后生育出儿子，那么你们的儿子将会是下一位匈奴的单于。单于，我说的海辽以南包括海辽的8盟，可不是3盟。还有，小王子既然嫁给我了，那我们的孩子自然姓秦。若我秦家宗祠，是我大钱子民，可就和你匈奴没有半分关系。你还愿意将单于之位让给他？单于，这茶叶既然你不喜欢，那我就带走了。好，对了，想必你的大王子也快到了。我希望单于能够在他到来之前想好，是下令臣服我大钱，传位给3王子，还是继续和我大钱作对。对了，即使3日后你没有拿定主意，我也会让你的大王子和2王子在这个世上消失。到时我相信3王子在我们的扶持下，依然会当上匈奴的王。在秦于离开关押匈奴单于小院的第3天晚上，匈奴大王子来到了康安县城。这次张将军并没有拖沓，他虽不知道秦于为何会放了3王子，但他还是照做了。大王子和2王子听到张将军同意放3王子，两人顿时就诧异无比。殊不知，在远处的山林里，一只黑洞洞的狙击枪口已经瞄准了两人的脑袋。就在3王子出现在两人面前，刚要开口说话时，嗖嗖扑哧2声。在众人都没有反应过来时，大王子的脑袋和2王子的脑袋就瞬间爆开，很快就将3王子和大王子、2王子围了起来。秦于瞄准了3王子的肩膀，扣动了扳机。此刻3王子才明白秦于昨晚对自己说的，明天可能需要委屈你一下，但不会要你的命。至于回到匈奴能不能说服所有部落，那就看你自己的了。我只给你3日的时间，3日之后不管你们有没有结果，我都会带着大钱大军向你们开战。我不介意直接灭了匈奴。当时他根本就不相信秦于能轻易杀掉自己的大哥2哥，更不相信大钱士兵敢轻易开战。此刻肩膀上的疼痛让他明白，秦于的话不只是说说，他有那个实力。虽然不知道自己的大哥和2哥的脑袋是怎么被打爆的，但他对秦于越发恐惧起来。大钱有我们不知道的武器，比我们的武器厉害。单于在城中过得很好，我们先撤回10里之外，商议对策，再回来为大王子和2王子报仇。对，3王子说的没有错，当务之急，我们要先退回去，避免更多的将士死伤。等我们弄清大钱的兵器之后，再做定夺。有了这些人的支持，匈奴大军很快就拥护着3王子，收起大王子和2王子的尸体后，退到了康安县10里外。张将军，这什么情况？你刚才看到了吗？匈奴那边，大王子和2王子好像从马上跌落了。不是跌落，好像是被什么东西击穿了他们的脑袋。我从望远镜里看到，他们的脑袋喷出了血，然后才从马上倒下去的。啊，那是3王子杀了他们2个吗？不知。到底是什么东西能杀人于无形？同时他又想到了秦于，觉得这和秦于一定有关。匈奴既然已经退了兵，诸位将军城外的士兵就先交给大家了。我进城求见郡主，和他商量一下，这接下来应该如何应对匈奴的进攻。哎呀，老张啊，我们来那么多日了，我们也该进去见见郡主了呀，你带我们一起进去吧。不行，等我进城给郡主汇报之后，
他们要见你，我再出来带你们去见他，免得你们突然进去让他不高兴。其实主要是张将军有太多的疑问，比如说秦瑜用什么杀了大王子和二王子，张将军就迫不及待地想弄清楚秦瑜是怎么弄死大王子和二王子的。不是，张将军，你说什么？大王子和二王子死了？他们怎么死的？情况可属实？哎呦，这可是大事啊，对我康安县来说是件天大的好事。哎，你有没有向大将军汇报？应该是死了。我在望远镜里头看到他们两个不知为何，那脑袋好像是被什么东西给打破，溅出鲜血，从马上跌落下来。我想应该是死了。张将军，你只仅仅看到他们落马，也没有去验证，你就认为他们死了，是不是儿戏了一些？要知道石子儿也是可以打破脑袋流出鲜血的，你怎么可以如此轻易地判断两人已死？有没有派斥候去打探？哎呀，大意了，我居然忘了把他手里的望远镜收回来，难怪他说他看到了。是，郡主教训的是，末将已经派了斥候前去打探。另外，秦将军他们在城外也来了好几日，他们都想进来拜见郡主。不知郡主您何时有空方便见他们啊？下午吧。现在匈奴既然暂时退兵了，那就让大家回去休息休息。到晚上我设宴请诸位将军喝酒。张将军，我们是不是该给大将军汇报匈奴2位王子已死啊？好，我现在就把这边发生的事儿送信给大将军。他们这边正因确定大王子和二王子已死的消息高兴时，一名骑着快马浑身是冰霜的义差大喊着8百里加急，边关大捷，匈奴单于被我大前士兵俘虏，边关大捷，匈奴单于拓跋苍被俘。皇宫内，皇帝收到捷报后也是龙颜大悦，我大前男儿既能在防卫森严的匈奴王庭擒拿拓跋苍，那灭掉匈奴大王子和二王子又有何难？难不成你们觉得匈奴大王子和二王子比拓跋苍还可怕？陛下，只要匈奴敢南下入侵我大前，我等必让他们有来无回。曾经我们不是不想抓住拓跋苍，是他太狡猾，我们根本就无从下手。如今抓住了，自然不能放过。即使他们举兵来犯又如何？2个黄口小儿，我大前将士难道还怕他们不成？请陛下准许末将前往边境参战。请陛下准许末将前往边境参战。陛下，我大前现在名声艰难，实在是难与匈奴开战呀。一旦开战，恐天下会生灵涂炭。臣恳请陛下下旨，让李大将军放了匈奴单于，并与其和谈。臣等附议。和谈？如何和谈？满足匈奴之贪欲，赐予其2帛金银。众位爱卿，多年来朕始终困惑，为何匈奴每年南下劫掠，遭殃受苦的是我大前子民，而到头来你们开口和谈，却要我大前赔偿匈奴损失，为何就不是他们赔偿朕的损失？陈爱卿，你说呢？我大前是礼仪之邦，以文孝治天下，是周边诸国的天朝上国，陛下怎可不顾天下安危，与匈奴此时开战呢？何不等天下百姓富足之后再说？陈大人，如果我没有记错的话，你已经是3朝元老了吧？朕意已决，即日起无论是任何国家胆敢进犯我大前帝国，不但要付出血的教训，更要付出巨大的赔偿。我大前在未来战场上只有输赢没有赔偿，既然上天要亡我大前，那朕就做这个亡国奴又如何？陛下，陛下不可呀！祖宗基业怎可如此儿戏？吾皇圣明。朕意已决，秦国公、陈国公，
朕命尔等2人随时备战，以应他国来犯。朕当为后世谋，或留万里江山之太平盛世，或与大秦共赴灭亡，朕无悔。吏部、兵部、工部、户部、朝廷各部，即日起必须为备战做准备。若让朕发现有人消极怠工，在背后给朕使绊子，那就别怪朕不客气。朝中发生的事儿，秦瑜并不知道。什么情况？我们来晚了吗？康安县城已经陷落了吗？为何如此安静？殿下，不用着急，斥候已经前去探查了，相信马上就会回来。怎么只有你一个人回来了？其他人呢？现在康安县是什么情况？为何你一脸古怪？殿下，安康县城没有沦陷，而且他们击退了匈奴，今天还杀了匈奴的大王子和二王子。你说什么？匈奴大王子和二王子死了？那匈奴单于呢？城中现在有多少士兵？当时我们还没有靠近康安县，就被安少全部给俘虏了。我们好说歹说证明了自己的身份，安少才放了我们。不过也只放了我一个人回来，其他的被带去见秦玉了。殿下，我们10万将士一直在城外驻扎，他们也就给属下说大王子和二王子死了，好像单于还活着。他们似乎并不相信我们，并不愿意多说。可知袁统领还在康安县城？属下问过，袁统领还在。所有将士原地扎营，等着康安县来人。来人，可是4皇子殿下？殿下，是袁统领，袁统领回来了。那就回应他吧，让他来见本殿下。老袁，我们在这儿，殿下在此。末将拜见殿下，迎接来迟，还请殿下恕罪。各位将士辛苦了，快请起。谢殿下。殿下，请您随我们进城吧，城中我们已经为您准备好了住处。不必了，我还是和他们一起住吧，明日我们再进城。你们来的正好，跟我说说现在康安县什么情况，我军伤亡如何？张将军低下了头，秦将军等一众前来的将军全都低下了头，他们有些羞愧，这些年从没有这样打过仗。大家不必难过，兄弟们的血是为我大秦而流，本殿下不会让他们的血白流的。不是殿下，你误会了，我们没费一兵一卒，11万将士都安然无恙的在康安县城外面驻扎呢。安然无恙，无一损伤？无一损伤，都还活着。不是，没费一兵一卒，你们这一个个都低着头干嘛呀？不知道的还以为你们全军覆没了。北定府不是有近30万守军吗？怎么这里仅有11万？剩下的呢？匈奴军集结到北定府，李大将军带了10万守城，其他的也都分布在各个府城驻守，并没来支援康安县。你们11万真的无人伤亡？真的没有，殿下，请相信我。既然没人伤亡，那他们都低着头干嘛？若是你也会如此。你嘟囔什么？我也会如此。殿下，帐篷已经搭好，请诸位将军进营帐里谈吧。也好，诸位将军，请吧，我们到营帐里谈。众人移步到营帐中。你们说什么？郡主？安南郡主一个人灭了数万匈奴，你们怀疑大王子和二王子也是他杀的，只是你们不知他怎么做到的。你们确定不是在说神话，不是喝醉了？末将说的句句属实，定不敢欺瞒殿下。殿下，我们说的句句属实，安南郡主放走3皇子，要扶持其当匈奴单于，我们也是知道的。4皇子其实不是不相信，只是觉得太匪夷所思了，恐怕只有神话话本里才会这样写吧。那他就不怕3王子当上了单于，不听他的？殿下，郡主似乎很有把握，再加上大王子和二王子突然暴毙在3王子面前，相信他不敢不听郡主的。郡主还说过，只要3王子不听话，
他随时都可以灭之，甚至包括整个匈奴，只要惹毛了他，他不介意让他们直接灭族的。殿下，经过这几战，我想他们的胆已经被郡主给吓破了，不敢造次。到底是怎样的奇女子有如此大本事？不但俘虏了匈奴单于，坑杀了那么多匈奴士兵，就连这些边关天不怕地不怕的大老粗们，也对他敬佩有加。有意思。误会，莫要急躁，且稍等片刻。郡主想必很快便会起身，待郡主醒来，再引殿下去看。老袁，你干嘛拦着我们？不就是几个毛孩子，怎么还怕我们打不过他们不成？哎呀，并不是我长他人志气，灭自己威风。你们可能真不是他们的对手，我把你们拉开也是为你们好。就他们毛长齐了没有都还是问题，就能把我们打倒？我们今年回去可是跟着张将军严格训练过的，怎么可能不是他们的对手？就是啊，老袁，我看啊，你是在边关待久了，这胆子也变小了，就是一群毛孩子。要我看，3两下我们就能将他们全部都撂倒，哭爹喊娘。是吗？3两下就能把他们打得哭爹喊娘了？那要不要试试啊？既然有人上门挑衅，你们还愣着干嘛？你们的血性呢？你们牛是吗？一会儿别哭，还愣着干嘛？等着吃晚饭吗？看准眼前四皇子的护卫，直接就冲了上去。四皇子也并没有阻止，他也想看看自己这些人和秦玉的部曲到底有多大差距。原本他以为可以看到一场激烈的龙争虎斗，别说龙争虎斗了，就是激烈他都没有看到。他不敢相信自己的侍卫都那么菜。你们早上没吃饭吗？还是想去操场上跑50圈？其实他们两个还是有些顾虑的，毕竟对方可是四皇子的亲随，万一真的打出个好歹，是不是不太好？若他们是敌人，你们恐你丧命。我数次告诫，狮子搏兔，亦尽全力。莫非你们雄狮更勇猛？对阵敌人，非你死即我亡，何谈人情？全都去操场上跑20圈，跑不完，中午不得进食。都怪你们，没事挑衅我们做甚？四皇子切身领教了秦玉的治军之法，对其性格也有所知晓。只是这声音，这嚣张的语气，为何会给他一种似曾相识之感？你们还躺在地上做甚？一群丢人现眼的东西！平时不好好训练，自视天下无敌，今日却连你们口中的黄口小儿都不如。赶紧起身，随他们后面跑30圈。抱歉啊，八妹，都是我管教不严，让八妹看笑话了。嘿，殿下什么时候如此低谈下气过了？不是，谁是你八妹啊？你不要乱叫啊！还有，他们又不是我的兵，关我什么事？不是，你是父皇亲封的郡主，也就是父皇的义女，刚好你在我们兄妹间排行老8，我叫你一声八妹理所应当，哪里有错了？那又如何？我说了不许叫，就不许叫。为什么呀？不为什么，哪有那么多为什么？哎，你不在城外预防匈奴来袭，跑到城里来做什么？这个郡主果然和其他女子不一样，别人见了自己，别说和自己说话了，就是站在自己身边都发哆嗦，而眼前的这个女子对自己似乎一点都不害怕。还有，自己进来做什么来着？袁将军，四皇子既已至此，你便带他于城中好生巡视。至于这些作坊，待匈奴被驱逐后，开工之际，殿下再来查看。我已给匈奴3王子3日时间处理其内部事宜。3日之后，若他未写降书及给大钱的赔偿钱来，你们自行定夺。我已经尽力了，为你们争取了足够多的时间。现今四皇子到了，兵强马壮的，我就不再参与了。这自从来了康安县，我就没有一天好日子过过，每天都累死了。哎呀，觉都睡不好。啊，对了，那个兵工厂你可以带殿下去看看，毕竟那些本就属于朝廷的。老大，
匈奴大营乱起来了，支持三王子的人和不支持三王子的人打了起来。你看，我们要不要去帮帮三王子？不去，狗咬狗一嘴毛，等着就好。若是拓跋雄连这个事都处理不好，他也就是个饭桶，死了就死了。四皇子用奇怪的目光看着秦羽，他觉得这丫头有恃无恐镇定的样子，还有说话的语气和2年前那名女神医极其相似。你看什么看？殿下难道觉得我说的不对吗？哦，没有，只是觉得郡主的性格和我曾遇到过的一个女子很像。就是这样。另外，你说的很对，如果三王子不能处理好匈奴各个部落之间的矛盾，统治匈奴也不过是一草包，无需放在心上。这丫的还挺警觉的，这么快就开始怀疑我了。不行，看来以后要收敛点才行。哦，是吗？是什么样的女子让四皇子如此挂念？这个时候还能够想到她？一个让人十分讨厌的女人。这都2年了，殿下居然还没把这事给忘了。回来，你想去哪儿？殿下，属下刚想起军营还有事儿，属下先回去处理。郡主殿下，四皇子就交给你了。就你这弱鸡身板，真不知陛下是怎么想着，让你来边关抗击匈奴的。回来，你什么意思？瞧不起本皇子吗？哼，你让我回去就回去，你以为你是谁呀？我干嘛要听你的？都是皮皮虾，你装什么大咖？不就是个皇子吗？有什么了不起的？四皇子，小女子还有事要忙，您就慢慢逛，小女子就不奉陪了。老大，城外屋里有匈奴赶着大量的牛羊马匹朝我们这边而来，你快起来出去看看吧，应该是三王子回来了。等着。你说什么？匈奴人真的来投降了？是的，殿下，匈奴三王子带着各个部落的首领，赶着数万牛羊马匹过来了，已经到了城外。张将军他们正在城外等殿下过去呢。三王子殿下？哦，不对，我应该改口叫你单于了吧？郡主殿下就别拿我开玩笑了，怎么叫我都行。这里的牛羊马匹虽然没有达到郡主所要的数量，但我可以承诺殿下，在来年一定为你补齐。将来你一定会为你今天的决定而感到自豪的，相信我。谢谢殿下，我相信大前与我匈奴都会越来越好的。这位是我们大前四皇子殿下，我们进城商议未来两国之间如何和平共处。单于好。四皇子来边关辛苦了，不过今日之后我们两国签署和平契约，今后四皇子就不用再来往边关奔波了，恭喜四皇子殿下呀。单于早该如此，我们两国之间本就没有必要打打杀杀，共同和平发展不好吗？你打来我打去的，多没意思呀。走，我们进城去。也在此刻，边关数百年来与匈奴的拉锯战就此结束。老袁，你且看看，本殿下亲手铸造的剑，是否比那丫头铸的更胜一筹？哦，是吗？殿下嘴里说的丫头，莫非是我？还不错，韧性和锋利程度都还行，就是丑了些。四皇子的动手能力还是太差了。唉，四皇子，炼钢炉在此，你尽可前去。然需谨记，莫要将自身投入其中炼化，以免牵连他人。此外呢，边关现已然安定，四皇子亦该早日回京。不劳郡主担心，至于我什么时候离开，那也是我的事，似乎和郡主无关吧。还有，郡主将壁炉还有铁锅卖给匈奴人，是不是有些欠妥？怎么，四皇子是有意见？这陛下似乎都没有反对我吧？你凭什么在这里指手画脚的？
还有啊，我听说你派人去了我的铁矿，你想干嘛？去捣乱吗？谁跟你说我派人去铁矿捣乱了？我那明明是派兵过去保护他们安全。还有，我只是好意提醒你，父皇还没有同意可以卖铁给匈奴。得了吧你！哎，算了，我也懒得跟你扯。你想要待在边关就待着吧，最好不要掺和我的事啊，也不要对我的事指手画脚。还有，我再提醒你一次，炼钢炉危险，你死了不要紧，可别连累其他人。这丫头居然咒我死，是可忍，孰不可忍！清月，你这个丫头片子，你知道你是在和谁说话吗？本皇子一直以来对你百般忍让，可你却不知好歹，你就不怕本皇子治你的罪？